Hello， 早上好，好大噪音是吧？早上好，大家早上好。早餐吃了啥？没有吃。我直播之前是不吃东西的。吃东西会让人犯困，知道吧？我们这从小养成的习惯，从小老师就不让我上台之前吃东西，要让你保持一定的饥饿，然后这样呢，你的发挥会更好。周四播了呀，周四播了。所以说我每次早上直播，为什么你们都看我拿这么大一杯那个拿铁，知道吧？喝点带奶的咖啡，这样的话呢就等于吃饭了等于吃早饭了啊。4个小时不想上洗手间吗？这个真的是天赋异禀，这个真的是没有办法，这个确实是天赋异禀。感冒好很多了，还有一点点小咳嗽，但是已经就是你们听我声音嘛，声音基本上是正常了，对吧？声音基本正常了。为啥不上洗手间？纳闷。你们问我这个问题的人啊，平常是不是有点贫？也不至于纳闷吧，就是我确实在这个事情上可能跟别人有点稍微的不太一样，但是也没有到让你纳闷的地步吧是不是？一天只吃一顿饭，是的。远在美国支持我啊，我的粉丝们确实是遍布全球遍布全球的这个高阶群体高阶群体吴秀波那个事儿啊，我只能说叫天道好轮回呀，那还能说什么呢？对不对？我只能这么说了，是吧？来，欢迎大家来到我的直播间啊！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角把关注点起来，先把关注点起来。然后呢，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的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我们一年都是这3个时间定时定点开播，大家如果怕错过我的直播的宝宝，一定要来到我们的大本营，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的粉丝群啊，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给大家指路我们的大本营那个 CEO 今天还没有来啊， CEO 还在出差，好吗？我每天是不是只吃一顿饭？基本上是，要不然的话，每次长胖了就会有人说我怀孕了，好生气啊！来，我们开始连麦了啊！Hello， 你好，是我吗？对的，你说。太高兴了，终于连上了。我是那个71班的金贵的学员，然后这次连麦呢也挺周折的，然后感谢我的小助理大月锲而不舍才连上。
然后呢，我的情况是我目前已经扯了快乐证，然后我的诉求呢是，首先我想复盘一下我之前在围内的错误，然后避免以后在寻找对象的时候犯同样的错误。再一个就是想定位一下未来择偶的方向。然后我的基本盘是，我是37岁，超一线城市工作，海外名校本硕，有多年的海外经历，然后长相大概在7、8分左右，看起来比较像27、8的这样子，然后比较自律，然后央企基金行业，收入是一年60个 W 左右，然后独生女，家庭资产大概是2000个 W 左右，然后属于比较乖乖女的类型，然后婚前呢只谈过2次恋爱，然后时间呢都不是特别长，其中一段还是校园恋爱，然后对单纯的这个恋爱其实不是特别有兴趣，觉得不以结婚为目的的恋爱就是耍流氓，然后工作上呢属于比较靠谱的类型，业务也很扎实，但也不属于那种就是特别积极主动竞争的类型，然后长辈缘很好，关系中呢可以主动，也可以给对方提供情绪价值和生活价值。然后我前夫呢是36岁，超一线城市工作，然后海外长相6分左右，央企基金行业收入40个 W 左右，独生子，然后妈宝男，年轻的时候有过 PC 史，后至亲去世以后才改掉这个恶习。家庭是苹果，家庭的固定资产大概有6000个 W 左右，现金不详。除了有一套期房没有贷款在男方的名下以外，其他资产都不在本人或者家人名下。然后为钱的时候呢，情绪价值给的很足，然后为后开始 CPU 我。围内的情况是呢，其实我在找他之前，我已经对这个婚恋基本上都已经放弃了。但是因为到了这个年龄呢，我有一些生育焦虑，所以就想说，因为靠我自己的这个收入还有家庭呢，我觉得我是没有办法独立抚养一个孩子的，所以我需要找一个有抚养能力的男生，然后呢，同时又能给孩子一个良好的家庭环境，所以我当时选择我这个前夫的时候。是因为家里面介绍对碰半年入围城，然后入围城之前呢，男方对我就是百依百顺，各种画饼，然后入围城之后就全部都反悔，然后开始 CPU 我，然后因为家里面从小也教育我就不要占别人家便宜，所以入围前我们基本上都是 AA 制的，男方在一起半年付出是5个 W 的一个包，然后入围的时候呢，由于男方的家庭病危，所以呢就很赶着。扯证，然后也没有摆酒，也没有买钻戒，也没有拍婚纱照。婚后呢，我提出男方要给我买钻戒，男方在商场柜台就当着柜员说自己没米，然后回家以后呢，还对我第一次动了手，然后入围后半个月就是我带球了，然后男方在就是知道我带球的情况下，因为不愿意承担家庭开支，然后对我言语辱骂，然后踢了我的肚子，导致球没有了。然后我就提出了扯证，对，然后我就觉得，其实我自己觉得我在这里面犯了很多很蠢的问题，然后我也觉得就是男方可能看上我也主要是因为觉得找不到比我更蠢的了，然后未来的择偶目标呢，我还是想要带球，但是呢，其实我还是要奔着找一个就是能够给这个球提供这个抚养能力的这么一个人去，而且我还是想要对孩子还是要基本上有一个正向影响的一个形象，我可以接受，就是即使是后来再扯个快乐证，我觉得也不是特别重要，说完了。然后，但是我现在年龄就比较尴尬，所以我也不太确定我这个方向应该往哪个方向努力会更好一点。因为现在年龄相仿的，我觉得到现在如果还没有入过围城的，基本上也是有重大缺陷的。你刚才说你多大？我37。37哦，你等于说你比你那个前夫大一岁是吧？对对对。你们等于说结了没多久就扯快乐证了。是的，是的。然后我觉得他做的这些事情，我再不扯快乐证，我必须要及时止损啊。对呀，你看你这个其实很简单啊，你这个事儿就是眼睛瞎了嘛，眼睛没擦就找人了，闭着眼睛找的人嘛，这属于是闭着眼睛找人，你是反过来了嘛。我们老一辈的人说了句话啊，送给你，就是什么呢？结婚之前把眼睛睁大了找，结婚之后闭着眼睛过。你现在是属于结婚之前闭着眼睛找，结了婚之后然后想把眼睛睁开了过，你这肯定是不现实的，对吧？你首先你想找一个什么能抚养孩子的人，这男的本来收入就比你低呀，
第一，他的收入本来就比你低，你何谈所谓的什么叫做我还是想找一个能对孩子有抚养能力的人，这是第一。第二，你们俩婚前就是 AA， 你又怎么能判断他的米会花到你们的这个婚后开支里头来？就是你所有的这些你内心当中想要达成的事情，在婚前都没有衡量指标。闭着眼睛找的嘛，就是什么动不动手啊，什么这些东西都是后话。说白了，就是这个人本身他身上的很多显而易见的特质，你也没看呢。你还别说那些什么性格上、脾气上的啊，你们可能是傻白甜，你说你看不懂那就算了。可是就是在物质层面上，这么可以清晰的衡量的东西，你也没有衡量明白呀。是的。没什么年龄不年龄的，你想找一个能跟你一起去承担生活开支的人，这个人他总得有花米的意愿吧？连你们两个人婚前都是 AA， 那婚后怎么可能做得到呢？这不现实的事情啊。是的，是的。我觉得这可能也是我观念上本身的一种误区吧。你啥观念呢？啥观念能支撑婚前 AA， 婚后给米你花呀？啥观念能支撑这个事儿？其实我不太需要他给我花，我需要他给孩子花。你哪来的孩子？他不给你花，怎么给孩子花？孩子是从他肚子里出来的吗？对，就是这件事情我没有想明白。对呀，我以为虎毒不食子，就是即使是虎毒不食子，那不是道德底线吗？虎毒不食子讲的是道德底线，不是讲这对这个孩子有多好吧？虎毒不食子讲的只是不害自己的孩子吧？难道就是把孩子养得很明白吗？它是两个问题，你一个是上限问题，一个是下限问题啊，小姐。明白啊，明白。所以就是在择偶方向，其实我现在不需要就特地的设一个门槛，比如说就是重点找年龄比较大的呀，或者重点找离过婚的呀这种的。不需要，你的重要的衡量指标要你看得懂，明白吗？你看得懂的衡量指标，你想找的核心是一个能够跟你共同抚养小孩的人。那这个人首先他要有物质上的付出意愿、责任心、承担能力，而且我不介意你就是说慌里慌张的这样去结这种婚，这慌里慌张的结这个婚就没意思了，是不是？是，是的，把眼睛擦亮了，先看看，就是说把自己表现的无比之好，这个是没有问题的。但是你也要把对方看明白，对吧？他能不能花，是不是？能不能付出，能不能给予，这些东西你得看明白了呀，对吧？也不是说要你要求，你也不是说你也不需要那么去开口，因为其实你根本就没有到那种说想要一个男的怎么为你付出那个级别上面，你要的其实是很基础的功能，这种基础功能根本就不需要开口，这种基础功能就是平时相处当中，就是到了花米的时候我不掏就完事儿，这很难吗？对，是的，是的，是的。然后，再就是我第二个问题，就是之前也听曲曲说过，就是如果在对碰的时候，没必要一上来就告诉对方我就是有扯过快乐症这件事情。这完全，但是如果说，但是你也37岁了，我觉得你说这个事儿问题也不大，问题不大。我觉得这个倒没什么好说的，就是只是说不要去提及太多的原因，知道吗？因为说对方好还是说对方不好，其实最终都不好。就是不要提及太多的原因。明白。然后再就是，那这样的话，就是如果我要是找介绍人帮我介绍的话，我也可以直接跟介绍人大方的说，因为我会觉得，假如说对方很介意这件事情，然后再返回到介绍人说我没有告诉人家，扯过快乐症这件事情，会显得很不好。我觉得可以说，你的年龄上来讲的话，可以说。好的，谢谢。然后再就是，因为之前就是在围内的时候，男方有一次被他父母骂了以后，然后开我的车出去，把我的车给撞废了嘛。然后我现在，对，然后我现在有60个 W， 我就在想，我是要买车呢，还是去读一个 MBA 呢？就是 MBA 对我来说，学历上的加成和工作上的加成，就是其实不是很大。然后，可能主要的作用就是
就是对碰。然后但是呢，我们时间到了，快速，女生比较多。我们快速啊，时间已经到了。我建议你还是包装吧。37岁了，不把自己壳子包装起来的话，你有个那个什么学历有啥用啊？买车，好的，谢谢曲曲。睁着那个老人家是这么说的：婚前眼睛睁大了找，婚后闭着眼睛过，知道吗？婚前把眼睛睁大了找，婚后闭着眼睛过。现在你们好多人是搞反了，为了结那个婚把眼睛闭着找，是吧？为了结那个婚稀里糊涂的，莫名其妙的，看也没看懂，看也没看明白，慌里慌张，快结，感觉自己像塞不出去了一样的。结果呢，结了以后发现这男的又是 PC， 什么又是家暴啊，又是抠搜，你这不一点好的都没有。你说是不是属于瞎了的找的范畴？是不是属于瞎了找的范畴啊？我结婚了吗？我没有，宝宝，我没有结婚。你们现在就是在找一个和尚算感情，你们现在就是在找一个和尚算婚姻，懂了吗？结啥呀？真的是啊！大千世界，茫茫人海，放眼望去，谁配得上我？啊，倒也没有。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我们1年365天都是这个时间段定时定点开播啊！如果说怕找不到我直播，怕错过，怕走丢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的粉丝群，小助理会告诉大家怎么找到大本营，好不好？大家可以把我的直播间分享给你们的小伙伴，好不好？分享给你最喜欢的那个小姐妹，好吗？赠人玫瑰，手留余香啊！是直播，来下个。曲曲，Hello， 你好，听得到？你好，你好，你说，就是我是那个初恋爱情长跑，然后就是最近分手，我想求复合，但是先说一下，就这个长跑的原因不是男方看不上我，是我表现的我对他没有那么满意。然后就是我先介绍一下我的基本盘好了，就是我是年龄30，年收入大概30W 左右，资产是在特别行政区相邻的2线城市，全款有房就300万，然后车50万，是硕士。我原来是在特区做金行业的，然后压力太大，我今年3月就裸辞回到了我房子在的这个2线城市。今年是 gap year， 然后我有一个新的 offer， 但是要下一年的1月才会入职。然后我的父母是苹果体系的，就工作稳定，然后颜值应该是6分左右。听得到吗？听得到。然后我的前男友呢，就是我的那个硕士的同学，然后他有特区的身份证，然后在那边有房，价值就是 500W 左右。他跟我是同一个行业的，现在也还在那边工作。就我们是上学的时候，然后他就是很热情的追我嘛，就当时我可能是我们那帮朋友里就最受欢迎的女孩子，然后他就是表现得很有热情的追我，然后追到我之后也是有带我见过他的父母和家里人，就是表现的想要结婚的。他自己的老家呢就是江浙沪那边，所以性格上他其实就是就那边男生嘛，他就有一点就是细致，然后会有点计较这样子的。然后
因为我们我跟他都是在境外上学的，然后就是所以可能在那边读书的话，就是生活水平也会比较高嘛。然后我自己就是惯常可能是那个就是吃的好一点，也用的好一点。然后我们刚在一起情人节的时候呢，我就选了一个米其林3星去吃，然后那个时候。他比我早一点开始工作，就是那顿饭就大概1万多，然后就是但是我自己平时可能也会吃这种饭，然后我想问一下小姐，你的家庭的身家水平是多少？身家水是大概有将近1000吧。1000个 W 吗？1000个 W， 这就支撑你平常的生活，就是吃1万块的饭了。不是经常只是那一顿。好，接着说。对，然后就是这是一个就是点，然后怎么说？就是可能当时刚在一起，他也很珍惜我，所以他有违心的去做这个事吧。然后你今天的问题是什么？你先把问题抛出来好吗？你今天想要问的问题是什么？我想跟他复合。我听不见。就是我想跟他复合。OK， 你就说为啥分的，啥时候分的，怎么回事？8月份的。8月份。你是连了什么东西吗？怎么这么不清楚啊？没有连什么。你手机不要动啊！你再说。就是8月份是这样，就是说，因为他可能就是他的基本盘就是他是家道中落的富二代。然后就是可能他现在周围的朋友就都还是超跑那个水平的，然后就是但是现在他是就是属于只能说自己工作，然后父母现在就是生意那边没有收入这样。不是你们俩为啥分的，小姐？就是我今年是 gap year， 然后我就跟他异地了嘛，但其实离得也不远。然后就是但是我出来以后，他找我就变少了。然后8月的时候，他有一次就是他跟我们的朋友出去喝酒，然后我有发现他没有找我，我就跟他吵架了。我说你怎么看待我们的关系？然后他就说我们分手吧。OK， 所以后面你在他说完这个话之后，你当即有挽回吗？什么？就是我有挽回。做什么了？就是我去找他了。然后呢？然后我就跟他说，我说我不是，我就说因为就是我脾气会有一点凶嘛，然后我就说我会改变我的问题。然后他就是说过去他觉得我一直都会容易发脾气，但是他沟通上也是有一些问题的。小姐啊，你到底想不想挽回啊？想。那你在这时老说别人的问题干什么呢？自己的问题自己看不见，老说别人的问题干什么呢？我跟他说了，他现在就是表现的，他因为过去的累积，他就觉得我的性格是不会变的。但其实我意识到了我的问题，因为他是我的第一个正式的男朋友，然后就是有缺乏这个跟人相处和沟通的能力。我建议你去1v1一下吧。我跟你讲啊，你身上最大的毛病就是在于你没有公主命，但是你有公主病，知道吗？我一句话就跟你把你身上的毛病跟你说透。你是属于你的身家水平及你的收入水平以及你的年龄都不能支撑你现在的这种脾气、性格以及消费观。
就是你实际上的水平跟你想要展现出来的状态它是不相符的。如果别人要找一个像你这个脾气的女生，她要找个年纪小的，懂吗？你的年龄她应该是一个成熟一点的，懂事儿的，善解人意的，能够为别人考虑的，同时有一个健康的消费观的。因为一个健康的消费观会决定对方能不能把你放到正经的结婚对象里边去。如果你没有一个正经，没有一个健康的消费观，对方就不可能把你放到他的这个正经择偶框架里，是这样的。那你其实这个男生说白了，他跟你分开其实对你好，因为对于他来说，其实时间无所谓，他无论是30还是40，对于他的择偶的市场来说不会有太大的变化。但是对于你来说就不一样了，你的时间非常值钱。他如果不跟你结婚的话，你往后耗下去，你只会越来越没有竞争力。所以其实反而他对于他跟你分手，其实对你是一个很负责任的行为，因为有可能他早就没有把你放到他的正经的婚恋框架里头了。但是我看评论完全都在说我吃的那顿饭的事情，那个是我们5年前的事了，是我们刚刚在一起的时候的事。不，你听我讲啊，一件事儿啊，它不是一件事儿，它折射的是你的一个行为特征，懂吗？它折射出来的是你这个人的思考方式跟行为惯性。为什么大家会说那顿饭？是因为没有人会这么干。就是你这个动作呀，它一做出来就脱离了常识，明白吗？所以我才会说你的动作跟你的实际实力水平完全不相符，是这样的。因为它只是一个开头啊。如果对方因为这一件事情他买了这个单，是不是意味着后面的5年他要承担更多你做的这些让人家觉得与你自身实力不相符的动作？在5年的时间里，就像他说的，压死骆驼的一根稻草，明白吗？他反复的在忍受你这些既不符合你自己的生活水平，也不符合他的经济实力的动作。那不光是经济方面，它还会涉及到你的脾气方面、性格方面，都是这样。你没有这个实力，但是你又要展现出来这样的一个娇贵，或者你要展现出来这样的一个那种很难搞，你懂吗？但是实际上呢，你没有这个背景跟实力支撑你的这种行为。那我因为其实是这样，我8月份我们第一次提分手的时候，我已经找他说了一次和好，那时候他就是很生气，其实我也是有委屈的，因为就是注意时间啊，我没有时间了，亲爱的，我没有时间了啊。我跟你说，你不要再说别人有什么问题了，现在不是他想找你和好，现在是你想找他和好，所以你再去说他的问题没有意义，懂吗？除非是他现在舔着要跟你和好，你来问我，我还能不能忍？现在不是的，现在是你想找人家和好，那么你的姿态就要放对，所以你的每一个动作都是这样的，你的每一个动作跟你的身份位置都不相符。我是要建议你去1v1，可以试试，但是其实我觉得这个男生可能很早就已经让你脱离他的择偶框架了，说实话，可能不是现在。就是说我求和了2次嘛，就是10月中的时候我也找他说了一次，他就是说他不会改变他的决定，但是我们的感情就是有5年嘛，这个没有意义，我意识到我的错误了，这个没有意义了，你只能做，你不能纠结于他怎么说，好吗？我们时间到了啊。这个声音太响了，我真的是服了，这什么情况？对，其实她不是吃什么的问题，就是这个女生她的脑子是糊的，知道吗？是你的脑子非常的糊，她根本就不知道自己的问题到底出在哪。她说，像这样的女孩子，你说出来的有一句话，在男生眼里是特别特别不值钱的，就是你说我会改。就是你说我会改这件事儿，我告诉你，刚才我们没有进行这个对话，但是我可以给你把这个命算死。在你们过去在一起的5年的过程当中，你一定说过无数次你会改，我可以把这个命都给你算死，知道吗？就是你们这种女孩子的性格啊，一定是这种
你每次要被对方抛弃了，然后呢，你就会说我改，但是其实你根本就不知道这个问题出在哪儿。而且你每一次说你会改的时候，你内心当中还是在罗列对方的1、2、3、4、5的问题。你每次心里都在想，你还不是有问题？那你又不是只有我一个人的问题，这就是有什么意义呢？你说站在你对面的那个人，他会很烦，你懂吗？就你要跟我在一起，你就好好的改，你要正视自己的问题的1、2、3、4、5，而不是每一次说改，但实际上都只是想矫正我的观点。如果你想矫正我的观点，你可以走，对不对？我就认为你这样不行。如果说你想跟我在一起，你就要矫正你的行为，而不是你要跟我在一起矫正我的观点。如果你要矫正我的观点，你就走。这个就是对方心里的想法说法。所以每一次如果发生了这种争执，每一次对方想要放弃这段关系，每一次看你可怜巴巴，你又说啊我改我这我那，他又还挺喜欢你，对你也是有感情的，对吧？也付出了不少，他就觉得好再看看吧。但是每一次他都发现你并不想矫正自己的行为，你永远都想矫正他的观点，最后人家就受不了了，明白吗？他就觉得继续这样下去纯粹就是对双方是一种消耗，对吧？所以我跟你们说，有的时候啊，你们的一个动作它不是单单的是一个动作，任何一个动作，我是不是告诉过大家，一个人说出来的任何一句话，做出来的任何一个行为，它都不是单一的。任何一句话跟任何一个行为，它背后一定代表着这个人的一种惯性，对吧？有些话有些人他一辈子不会说，有些事儿有的人他一辈子不会干，有的你看这种他的全副身家全家身家1000万的人，他能跟一个男孩子第一次吃饭的时候吃到一顿1万块的饭，就这一个动作，是我相信啊，99%的家庭资产在1000万的女生都不会干的动作，明白吗？家庭就人家正常一点的家庭资产在这个范畴的人，他都不可能第一次跟一个男生见面带人家去吃一个1万的饭，对不对？他做不出来，就你让他去做这个事儿，他心里都犯怵。为什么？因为他内心会觉得这样别人会不会觉得我不礼貌啊，对不对？他会在想这样人家会不会觉得我是在狮子大开口啊？但是他呢，不仅仅觉得他没有不礼貌，他也不觉得他在狮子大开口，同时他还补了一句，因为我平常也会吃这种饭。那这个问题就更大了，你家庭资产1000万，你为什么会吃这样的饭？你觉得我有能力对我好，是这样的吗？不是这样的，不是这样的。你说你我找到了一份工作，是吧？或者说我获得了一个多好的成绩，然后怎么的，以庆祝的形式，然后我的父母觉得我们可以一起去在这个地方去庆祝一下，是吧？可能1年甚至3年5年啊，我们终于策划了一个这样的事儿，我们去吃了这个饭，这个是合理的，它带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庆祝性质在这里，它也许可以呈现。但问题是，如果是日常，你真的会一个人花1万块去吃这个饭吗？你会吗？你不会。花你自己的钱的时候，你会知道的。我不会自己一个人花1万块去吃这个饭，除非有什么特殊的日子、特殊的事件，或者有一种意外的收入，对吧？所以你明明就做了一个不合理的行为，但是你还在用合理的东西去粉饰它。那么这个它又预示了你的一种什么行为惯性呢？就是你跟一个人在相处的过程当中，任何的不合理的行为，最终你都会用合理的一些说法去粉饰它，这个也是你的行为惯性。那这个东西它在对方眼里呈现出来的是什么？就是你这个人永远都摆不清自己的位置，而且永远不愿意承认事实，对吧？不愿意面对现实，不愿意承认事实，不愿意认错，不愿意承认自己的不对，而且还要把屎盆子扣在对方头上，这个就是你永远呈现出来的行为惯性啊，对吧？所以说我是建议你去1v1是什么呢？因为你这里面有太多点，我觉得你需要找一个
EV 老师告诉你，你到底什么地方出问题了，甚至于你们过去约会当中的每一件事儿，都给它罗列出来，告诉你到底你这个地方，你有没有意识到你的问题在什么地方，你能不能在未来真的改变，而且不是为了你的这一个男朋友，而是为了你未来有可能发生的任何一段情感关系。因为他这个东西是有后遗症的，懂吧？这不是说这个男的挽不挽回的问题，是这个男的跟你在一起，他已经饱受煎熬了，但你还觉得你是对的。完了以后，你以30岁的年龄出来再去择偶，再去对碰的时候，你还想拿着你上一任男朋友的标准去对标下一个及下下个，那我告诉你，你就得砸到40岁砸手里你就得到40岁都得砸手里，懂了吗？所以我才说你非常非常需要去 EV， 而且我建议你不要跟老师对抗，因为如果你对抗，那么在1个月的时间里面，你学不到任何东西，你得不到任何提高啊。来，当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啊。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有任何的问题想要找我们的啊，又怕找不到我们的宝宝啊，一定要找到我们的大本营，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告诉大家怎么找到我们的大本营，好不好？来下一个来。5000鱼有啥好说的呀？你们怎么最近都在抠他？他有啥好说的？不就是要结婚了吗？跟那个富二代，那有啥好说的呀？他 ，Hello， 你好，你好 ，Hello，哎，你说，是我吗？哎，你说，啊，终于连到了，曲曲妹妹好，你好，我今年38。颜值6、7分的样子，算是比较有气质的。男嘉宾大我30，由于一些特殊的原因，他没有退休，年入200个加。我自己年入是50加。那我的工作呢，也是因为他，我们交往了1年，现在是打算要进围城了，大概是。接着说呀，哎呀，好，他现在的付出，大致是这个样子，就是付出了50个 W 是作为彩礼，然后钻戒是买了钻戒14个 W， 然后每个月是1个的生活费。那我现在呢，就是有3个问题想问一下曲曲，那第一个问题就是现在大概可能1、2个月后就要领证，那想请曲曲盘一下，那这个该领这个证吗？然后第二个问题是现在父母还不知道这件事儿，不知道怎么来说。第3个问题是我之前是自己开公司，然后还欠外母债有100多个 W， 那现在要不要说？我的妈呀！你现在的年入50到底是你自己张口瞎说的，还是说确确实实稳定有这么多？确实有的，是每个月工资卡上都会有的，就是你拿工资1个月能拿50是吧？1年能拿50。对对对。那你那个200也是因为他的原因。你那个100的欠款是哪来的？是就是我之前是自己做公司，就是做亏了。做亏了是吧？是这样的，我们是真的不能理解一个年入50的女的为什么要去找一个比自己大30岁、年入200的男的，他都要退休了耶，他没退休吗？没退休，因为特殊原因他还没有退休。我跟他在一个单位，就是我这个工作也是因为他才有这个工作的。你们俩在一起多久了？1年。所以说你这个所谓的年入50，实际上是这个爹爹给你安排的。对。如果他不给你安排，其实你没有这个年入50，是这么理解吗？是的。这不是核心信息就来了吗？要不然你这事儿它都不合理呀，大姐。不是你这事儿，你要说你自己能力年入50，跟这男的没关系。你找个比你大30岁、年入200都快退休的，
这实在是在我们这不合理。你要说你这个工作是靠这个爹爹给的，那这个事儿咱们还有的一聊。你想结你就结吧，你要不结的话，是不是你这工作保不住了呀？是的，你看，那你只能结了，那还说啥呢？也没啥说的。这个负债这个事儿，现在就别说了吧。好的。你跟你父母，我觉得也没啥好说的。你都38了，你自己的事儿自己定吧。咱们也不用大张旗鼓的搞，是不是？就是低调，是不是？人家年纪这么大了，人家也要退休了，咱们主打就是低调，你觉得呢？是，目前来看是这样。对啊，我跟你说啊，你呢，不过也就是这几年，你想行便利嘛，对不对？真正你这几年还是得靠自己的能力把自己给端稳了呀，你不能这个爹靠不了几年了嘛，对吧？你这个很清晰，不是，我们也不在那儿藏着掖着，对吧？你既然已经来连这个麦了，咱们就是打开天窗说亮话。这个爹靠嘛，也就是这几年的事儿，马上他也要退了，是不是？他在这个位子上时间也不会长。你说你现在去结这个婚，无非是为了保住你现在的职位，对不对？那你最终你要靠什么来永恒的绑定自己的这个职位？最终还是要靠你在这个体系内的表现，跟你自己的能力。对不对？因为他保得了你一时，保不了你一世，你肯定是要在这里边奋力的扎根，奋力的攀爬的。在他离场之前，把自己的位置坐稳一点，那未来你跟这个人到底是怎么回事，其实大家都心里有数，对不对？所以说，我觉得你没有必要把你父母非要跟你父母闹那一出，为了这个人跟他们去闹那一出，没太大必要。那就不说嘛，偷偷领证嘛。对呀，有什么好说的呢？没有什么好说的呀。那问题是，有可能以后还会有小孩什么的。哎呀，有就有了再说呗，有了再说呗，慌什么呢？着什么急呢？对不对？有了再说嘛，那生米煮成熟饭了，他们不能闹了呀。你现在这个情况是，他们一闹呢，搞得你们就很内耗，懂不懂？是呀，就是这个环节没太大必要，因为它不影响终局。这个环节不影响终局，你去闹这个环节，对于你们4个人都不是不好事。是，主要是我之前几年前就是扯快乐证的时候，这件事也没有给父母说，后来父母知道了之后也是挺伤心的。我就在想，如果这件事又不说的话，哎呀，你说我不想再让你伤心一遍啦，有什么东西冲我一个人来，我自己承担吧，你说。对不对？我跟你说，你是谁能接受？谁家好父母能接受啊？啊，你别把老人家那倒一血气发了，好不好？好，那就先不说，以后再看。好，还有问题吗？没有了，谢谢继续。拜拜。我跟你们说话吧，就比较直接，知道吧？你们心里的那个小九呢，那包装来包装去的，到最后就是那么个事儿，对不对？大家，哎呀，都大哥不说二哥，都不杀好人，是吧？都不是啥好人，反正我们也看得懂，也看得明白，是不是？也很正常。这个叫什么呢？就是一个时期说一个时期的话，一个时期做一个时期的事儿嘛。对不对？人嘛就是这样子的，一定是审时度势，对吧？做出当下最有利于自己的选择。但是你说没有必要进来的一些情感瓜葛，你跟父母这一头，你又要跟他们干一仗，何必呢？是不是？没有太大必要，知道吗？最终就是让他们被动接受，就完事儿了。哎，我就说吧，你看我是不是每次一下子就能问出关键信息？夫人事出反常必有妖，对不对？哪有那么多差30岁的真爱啊？我说年入50的这个30几岁的女生在外面还是很受欢迎的，很有市场的呀，对吧？怎么这种能力的人不会呀？你说他要是去找个身家2个小目标的爹爹，我还听得下去，找个年入200快退休的爹爹，这事儿实在是说不通。来，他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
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想要找到我们的团队啊，想要咨询任何后续的一些服务啊，以及这个项目啊等等的，或者是害怕走丢我们直播间的宝宝啊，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边给大家找到我们大本营的方式。你们怎么能够说68岁爹爹是这样子的？那你换何鸿燊嘞？你们这些人就是双标，对不对？怎么就不能给68岁的爹爹生娃了，对吧？那你怎么不想想人家何鸿燊嘞？对不对？你这话说的，这是一码归一码，对吧？不是真爱吧？讲不是真爱，但是你不能说不跟人家生娃，为啥不能跟人家生娃呀？他也这么大了，他本来就想要娃嘛，对不对？那娃是他自己的，娃是别人的嘛，娃最后是他自己的呀，对吧？来下一个，何鸿燊帅，你知道人家爹爹就不帅，你看你们啊。Hello， 你好。曲曲你好。哎，你说。然后今天有2个问题，一个是感情，一个是工作的。然后先说一下我的基本盘，32岁，长相6到7分，然后现在是单身未婚，想走正常的婚恋关系，学历是 Top 100海归硕士，超一线土著，有房有车，家庭资产在1500个左右，个人年收入35W 左右。然后不太会谈恋爱，然后感觉在婚恋上没有太大的长板，但是对婚恋有诉求，现在也在积极找男嘉宾，然后学习什么是情绪价值。然后第一个问题是现在遇到一个比较上头的男嘉宾，比我小1岁，但是我没有说真实年龄然后他是10岁的时候全家移民西班牙，在聊天中我觉得他的家底不是太富裕，具体位置应该是早期全家从国内小城市移居海外拼搏奋斗的那种，然后会给我一种不是太自信的感觉，在平时的聊天过程当中。然后他是在传统制造业工作，被外派回国做国内的总经理，国内有车无房，薪资我估计应该是在40到50个 W 左右，目前不在一个城市，然后但是开车很近，也就1个小时，他经常来我的超一线且说过完年他准备搬到我在的这个超一线城市，然后我们是在万圣节出去蹦迪的时候，我在舞池里一眼相中他的，然后当天就是有比较开心的亲亲搂搂抱抱，本来我以为要10点半，结果没有，他就是正常送我回家。然后我觉得我对他是属于那种生理性比较喜欢的感觉，就是有荷尔蒙的吸引，然后看到他就是很想亲近的。然后1个月的话，我们现在是见了4次，然后每次都是比较开心，有亲亲抱抱，但是都没有走到最后一步。然后第2次接触起呢，我就觉得他的性格也不错，付出意识也正常，事业也比较努力，所以我就转念想要走长则，然后开始就是动作有点变形，就是拧巴。然后第3、第4次的话，他都有在最后结束的时候想要邀请我回家，然后我都婉拒了。我的内心就是还是挺想去的，但是之前因为听据说只要是发生了就会走进 YP 的轨道，所以就比较拧巴。然后平时聊天也比较少，微信回复速度比较慢，然后他嘴巴上说是单身，我对他说想慢慢接触，但是他就是说随缘嘛。然后目前还是约了下周会见面，然后我的问题是说想10点半可不可以，有没有可能发展长则，如果要长则的话要怎么操作？不能长则的情况下，你觉得10点半你愿不愿意呢？我愿意。对呀，我跟你讲，首先是心态摆正，你知道吧？你们这种都属于是叫什么呢？叫做围标，知道吗？因为这个男生，我不管他家庭条件怎么样，但是他能在舞池里一眼被相中，那么就说明这个男的他的外在还是比较有竞争力的。对，再加上人家有一个华侨身份，是吧？然后再加上人家还有一个也不低的年收入，
这样的一个男生，那放在内地的这个择偶市场里边，他就是非常优质的，也是非常抢手的。所以你也不用去贬低人家的这个家庭水平、家庭资产水平，知道吧？你去贬低他的家庭资产水平，也不代表你就有很大的竞争优势。所以说呢，你只是围个标。你这样子异地呢，本来就是说白了就是不太靠谱，知道吧？别管这个中途是半个小时还是1个小时，就不是很靠谱。平常也不聊天，然后呢就是约见面，然后约见面呢就是想啊有点啥，可能到现在呢还没有发生啥。像这种关系啊，就是说白了是这个男生他在往玩一玩的方向再去引，但是你呢又很想跟这个男生走长则，这样的话你们俩在这就对抗住了。这个男生大概率他在那个城市还是会有长期稳定的，知道吧？所以说他聊天他也上不了节奏。如果说你有这个想法，我觉得呢，想玩就可以先玩一玩，后面的事儿呢顺其自然，把预期降低，围标心态。好的好的。要是预期太高了会很失望，知道吗？对，是的，就是我现在呢，就是降低预期，然后顺其自然，该干嘛干嘛，想10点半也可以。对对，10点半完了他不联系就算了，不联系拉倒，懂吗？哦，好的好的。也千万啊，我先给你提个醒哦，千万不要问我们俩是什么关系哦。我现在没说，我就是说，我说在发生之后不要问。哦，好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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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第二个问题是关于我那个工作的副业，然后我有一个合伙人算是我的前任，然后是一个鸡肋男。然后之前谈感情的时候是基本上物质上没有付出，然后他觉得他的付出都是认知上的，然后我们感情谈不下去之后，我就主动选择和他一起做事情。然后他是一个野心很大的人，我确实比较认可他的能力和认知，也是把他当贵人，然后从心底是感恩他的，感谢他帮助我提升认知。然后我们现在从零起步大半年的时间，现在业务已经可以有一些盈利，然后我也是比较欣慰和感激的，在过程当中，我觉得自己的能力也是有提高，也能认识一些人脉。但是我们在合作的时候，就是我是很痛苦的，就是他对我的要求很高，很抠细节，然后不能沟通，什么都是听他的。然后我之前也跟他有沟通过这个事情，他是觉得说是他的问题，他对就是合作伙伴，然后工作伙伴的要求都很高，然后但他也一直没有改。然后我是觉得一直在这个过程当中，我就很累，然后能量也不是很好，就很压力。然后我有长一个乳腺结节，需要手术，然后我觉得也跟这个有很大的关系。现在我们对业务有很大的分歧，吵了一架，然后我现在就是在想说，这个合作是不是有必要要继续？他到底能给你带来1年多少的营收？现在可能大概1年10个 W 吧。What？ 不是，你们这都搞的是啥呀？到底是咋了？就是那么不想上个班吗？啊？就那么不想上个班吗？有点瓶颈，就是1年大概35到40 W， 就是也上不去。那也不能说搞个生意1年挣10个 W 吧？那这生意搞了干啥呀？你之所以不能接受他的 CPU， 就是因为挣的太少了，知道吧？哦。但我想说不做，但不做的话又没有其他地方现在也能挣个10个 W， 就也没想到还有什么其他的地方。你现在不能去上班，不能正常工作，不能正常上班吗？上正常班就是现在卡在35到40这个卡。所以说你是上着班跟他同时创着业是吗？对，是的。然后你要花多少精力跟他2个人创业呢？你看你这个精力铺的有点狠呢。我这个精力就是可能就是正常上班之外的时间，然后加上周末时间。你你们做的是什么行业？做金融教育。我觉得是这样啊，就是有点不值当，反正我们核算下来有点不值当。你要不找点别的副业干干？我觉得1年挣10个的副业，其实很多地方都能有，很多事儿都能让你1年做10个的这个副业。我说个不好听的话，你做个某微某商的，估计都不止啊。好的，那我听懂了。听懂了。还有问题吗？没了，好，谢谢。拜拜。
我就说这男的也是啊，跟我们前面那连麦那女孩不一样嘛，是不是？他是没有王子病，我没有王子病要发王子病，是不是？是没有王子病要发王子病啊就给人家搞一个1年就挣10个 W 的副业，还要 CPU 别人，我连我们家 C 司机我都不 CPU， 真的，你们知道吧？我都觉得，哎呀，人家一个月就挣这么多，你说我干嘛还要给别人那么高要求呢？你们知道我都是自我 CPU， 我都是自己跟自己说，你说我要是你说我要让他每天定时定点的起那么早，然后守那么多规矩，把车搞得那么干净，我说要是能把别人培养成这样，我说他也不会干司机了呀。我在想，我真的我都会想说，这如果说他真的能够是吧？我不说他呱呱呱的什么都能干得特别漂亮，干得特别好，干得我特别顺心顺意。我说要这样的话，我说人家不干司机了，人家早800年就不是司机了呀。真的，我都是自我 CPU 的，你们知道吗？怎么这些男的都咋了呢就让人家挣了多少点小子儿了，就开始上蹿下跳的搞，这有啥好搞的呀？哎，闲着没事干呗，属于是真的。我跟你们讲，我只要是外面受到什么不好的服务了，感受到别人的一些不合理的东西了，1、2、3、4、5，我真的我很少一上来就去指责别人，我都是内心先跟自己对话，我真的内心先跟自己对话，你知道吗？我跟你们讲个笑话，我小的时候我跟我妈一起去那个澡堂子搓澡。然后呢，因为我妈妈比较胖，你知道吗？我妈以前就是有点胖。然后我们去那个澡堂子搓澡，就有一个阿姨呢，正好有2个阿姨。然后呢，那个阿姨我妈就准备躺上去的，那个阿姨就说：“哎，那个阿姨她就直接走开了。”然后那个阿姨就走到我面前，来，我给你搓。就是因为我妈比较胖嘛，可能就面积比较大。然后他说，他直接走了。我妈正准备躺他面前，他直接走了，然后走到我面前，来，我给你搓。然后另外一个阿姨就横了那个阿姨一眼，你知道吧？然后呢，他就去，没有办法嘛，因为只有2个人嘛，他就去跟我妈搓。然后后来搓完澡以后，我妈就很生气，知道吧？然后他就跟我说，他说你看看那个女的，他就是觉得我胖，他就不给我搓，他就跑去给你搓。他说干活都捡轻松的干。后来你知道我安慰我妈，我是怎么安慰？我说妈，我说你要想一想，我说他之所以这样，所以他才这么大年纪还在这搓澡。我说对不对？我说他要不挑课，我说他不早就离开这个地方了。我说你看他都这么大年纪了，他还在这给你搓澡。我说那就是因为他本来就这么个性格，我说他干活就这么个干法，对吧？所以说他一辈子在这搓澡。我说你对他不能有太高的要求啊。后来我妈一听，马上高兴了，马上就高兴了，说我觉得你说的对。她说她估计她一直搓澡。知道吧？所以任何时候，当我在外面受到了任何不舒服的那个待遇的时候，我心里都会这么自卑我自个儿，我都不会说别人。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然后如果怕找不到我们直播间，怕走丢的宝宝们，或者说有任何的问题想要找我们，想要预约连麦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啊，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边告诉大家怎么找到我们大本营。来下一个。曲曲老师你好。Hello 你好。你说您这边可以听清楚我这边说话对吧？可以，你说。好的，谢谢曲曲老师翻牌子。我这边会按照曲曲老师团队提供的框架来讲，其中就包括我咨询的问题、我的基本盘、我父母的基本盘和背景补充这4个部分。如果曲曲老师这边有任何问题，可以随时打断我。
首先，我的问题是想咨询父母的一个婚姻问题，希望是看一下还有没有什么办法能让我父亲和外援分手，或者是往这个方向去推进。然后我这边的基本盘是33岁，然后月收入大概是4到5万，年收入60万。我是海归硕士，然后资产大概几百个 W。我父母均是国企的一个退休职工，然后月工资大概是几 K， 然后老家有一套婚后的房产，大概是几十个 W。父亲一个月大概是给母亲1半的一个薪资，然后外援是跟父母差不多年纪的阿姨，然后是围内，然后有2个儿子1个女儿，有4个孙子孙女。然后背景补充就是一句话描述的话是父亲是劈叉10年，并与外援一起经营民间六合彩。我现在手里是掌握了民间六合彩不要再说这个词了，不要再说这个词了啊。好，我跟他已经谈过了，但是他说他宁愿进笼子都要继续和外援一起，然后继续要跟我母亲过2+1的生活。然后我的母亲是不想扯快乐证。现在这样一个情况，然后我做了哪些事情呢？就是我发现了之后，先是跟我父亲就聊过，他没有否认，他直接承认了。承认之后，我们当时友好协商的结论是我父亲退休之后不继续。那当时离退休还有2到3年，我就等了他2到3年，等到我父亲退休，我继续推进这个事情。然后我父亲又提出了第2个要求，说让我带全家，就是包括我父母和我的姥姥一起离开老家，在我所在的现在1线城市去定居。OK， 我也答应了，然后我把所有的人都接过来了。接过来2周之后，这个时候我就提要求了，我说我要求我父亲与外援断联。然后这个时候就来了，就是他就不同意。然后最后我就抛出来说我已经拿到这个证据，且跟他聊了之后，他说就是宁愿进笼子也不愿意。那我当场就找了叔叔，然后我爸当场就逃走回了老家。然后但是我没有这个事情，我没有继续了，我就没有继续找叔叔。然后我先是联系我父亲和母亲这边的亲戚，先希望是劝说我父亲，然后希望他不是一时的义气，能够再思考一下这个问题。但是最终现在2周过去了，我看他并没有改变主意，然后仅是每日早晨与我母亲语音大概可能半分钟左右。然后现在我不知道怎么样往前去推进这个事情了。不是，你为什么要搞这个事儿啊？就是我其实是觉得，因为我父亲他条件自己非常差，但是他却就这么去对我的母亲。然后我觉得我母亲作为一个可能快60岁的一个女性，她可能是个弱势群体，她现在已经没有办法去处理这个事情了。你妈什么都没干，你在这跳，差不多吧？你不觉得你有点多余吗？你这个问题非常多余啊，非常非常多余啊！那个人家都10年的关系，说不定那女的家里所有人都知道。他们可能是知道，而且他们都是在一起在从事那个事业。对呀，你说你管这些闲事干什么？你爹赚米吗？做这个事儿？反正没往家里拿米，没往家里拿，那你可以跟他谈这个事儿，懂吗？你看你们谈的方向都不对，你老谈让他们2个人拜拜，他们2个人靠这赚米，靠这潇洒在，你让他靠这拜拜，你只能跟他聊，你说我让你们好，你得给我分多少啊？你不能说我参与进来呀，对不对？你得让我成为既得利益者呀，你得不让我成为既得利益者，你说你光让我们承担风险，光让我们承担责任，光给我们扣帽子，完了以后你啥好处不给我分，那肯定不行啊。但是感觉没多少钱，这个事儿没多少钱，因为他自己的状态我觉得还是比较寒碜的。那不是这样的，那不是这个样子的哦。按这样说的话，会不会是这个米其实都是给那个女的挣的？有可能，因为现在看来，那个外援是一个主要的在做这件事的人。那个女的还有那个吗？还有男嘉宾吗？她自己有稳定的男嘉宾吗？她有丈夫，其他的不清楚。那我告诉你，你别折腾了，这女的说白了，人家一个人挣钱养活一家子呢，一个人挣钱养活一大家子呢，你在这折腾啥？
我是说能不能把他们这个事业，就是说我能不能跟这个女的去聊一下，说如果她，你听我讲，你聊是聊什么？你只能聊你的事儿，懂吗？你不要聊两个人的关系的事儿。我跟你说，男人给他15分钟，他就能劈个叉，对不对？你去聊的这个东西，你压根就控制不了，你聊什么呢？你觉得他就算承诺给你了，他就会做吗？外援会不会因为说影响他的事业，然后跟我父亲分呢？不啊，那他会说你是你爸非要舔着找我的，你不要让他找我呀，你把他关在家里呗。但是他们不怕我去找叔叔吗？找了又怎么样呢？他们是在小地方吧？对，我告诉你，能搞这种东西，难道上下都是通的？越是小的地方，越是一手遮天，懂吗？人家上下不通，他能搞这个事儿，搞这么多年，起码他们那个片区绝对是通的。对，我现在是想，就是能不能跨省追捕？哎呀，我的妈！那你就搞吧，不是我们搞任何一件事儿，要对我们有好处。你爹现在是米也不往家里拿，人也不往家里拿，他也对你妈，他也没有那么深的感情，你把他弄回来放家里坐牢，对于你妈来说是怎么呢？有什么意义呢？看着他在家里坐着，然后对你妈冷暴力或者干嘛的，这个东西就好啦，就是愉快的结果啦。你有这个时间，你怎么不去挣点米呢？你好好搞搞自己的事儿，你管这些闲事儿干什么呀？就是说，只能还是继续让他们这样。不是，你要聊什么东西，要聊对自己有价值、有加成的事儿，懂吗？不要聊那些跟你没关系、消耗，完全就是没有意义的事儿。你拿不到结果呀。就算是你爹跟那个女的被你们闹得好，短时间之内不来往，这就是你要的结果吗？你觉得你爹他的心回得来吗？明白了，谢谢曲曲老师。好的，谢谢。别他妈一天到晚的没点闲事干，好不好？搞点有价值的事儿啊！而且父母的事是父母的事儿，你们别老在这掺和啥呀？你妈都没掺和，你在那掺和。明白，谢谢老师。好吧，就这样啊，拜拜。好，拜拜。好多人，我跟你们讲，你们这都是属于就是有牌坊的班子，知道吧？你这都属于有牌坊的班子，你这还只是你爹，你这要是万一是你老公，废了，估计你一把房子点了，没必要，是不是？没必要。我跟你们说，人到最后呀，活的就是个舒坦，懂不懂？你妈就是属于一辈子没想通，你应该要帮你妈做思想工作，让她想通，放你爹走。真的，人家那一家其乐融融，你妈越是把你爹哭在这儿，你爹越觉得他是个既得利益者，两边都站着，懂吗？实际上他就是个孤魂野鬼呀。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啊？真的，你妈把他逐出家门怎么的？人家还给他安个偏房，人家还能给他再安个卧室给他住，明白吗？你们有的时候女人呐，真是狭隘至极，真的，女人真的是狭隘至极。你说你就让你妈让她走多好多快乐，反正你也不拿回来，你去呗，对不对？你给人家当小的呗，是不是？甚至于我还给你添点嫁妆，你去吧，只要人家把你收了，你说我给你添点嫁妆，你去吧你是不是？这才是你们该干的事儿，这才是你们该做的工作。你们天天就是把个人那个执念呢越搞越深，而且都是没有意义的执念，对吧？米不往这拿，人废人一个，对不对？人回来了，心不在焉，魂都在外面跑。你说你要这人干啥？还不如给他卷铺盖，让他快点滚，对不对？他都一把年纪了，你还指着怎么人家那一家几口人给他养老，是不是这个道理？你说让他自己出去荡一荡，对不对？喜欢当孤魂野鬼就让他去，你非给他还给他留个后盾，是吧？哎，我们是你永远的港湾，非得给我整这套，那你说你不惨谁惨？你们全天下最惨的就是你。哎呀，
那不是说他爸说不离就不离的呀，对不对？这是不是他一个人说了算的，对吧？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总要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怕找不到我们直播间的宝宝啊，或者是有任何的问题想要来问我，想要预约下一场连麦的宝宝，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告诉你们怎么找到我们的大本营。我跟你说，你妈呀，就是属于不喜欢跳广场舞，是不是？都妈妈们年纪大了，是吧？爸爸天天不着家的，就是让妈妈出去跳广场舞，对不对？跳着，这个伴儿不就跳来了吗？是不是？老了还得尝尝新鲜的，对吧？别一把年纪了，天天就是活在个死胡同里都走不出来。来下一个。Hello， 你好。哎，你好，你说。你好是这样子。然后我之前就是刷这个平台，然后看到你好多的那个就是那个说法，就是醍醐灌顶的感觉，所以现在很清醒，让我认识到很多的就是认知上的一些个问题。然后我先说一下我的情况是现在40，然后以前是一线重点985的硕士。颜值身材的话，可能应该是有8分以上，然后工作是大的苹果，但是后来就是出国了，然后我们可能就一家都出国，然后现在收入自己的是40个 W， 然后我先生就是我老公现在的话，50到60个 W， 但是中间就是他是重点本科，然后家庭资产的话，我们应该是有1000个 W 多一点。现在就是我们的问题就是说，中间因为有一段时间，大概4年的时间吧，工作机会的问题，他就是我们异国，等于他回国了，然后现在等于就是已经团聚了1年多，但是就是可能就是因为某个机会，我就发现了他在国内有这个 PC 的行为，可能一直因为我们的感情基础非常非常深厚，所以现在的话就是还是没有办法走出这个我自己吧，我走出这个区。虽然就是听了你的很多的指导，我现在还是觉得，所以想跟您连麦，然后再咨询一下。对，我的问题就是说，他现在就是说被我发现以后呢，然后就是有了您所谓的就是所有的买单意识，包括就是我们也签了，就是所有的资产都放在我这里，也是每天都是包揽了所有家里的这个，包括孩子的这个那个活动和家务。态度也非常非常好，因为一直可能也是属于我比较强势的，所以说他可能习惯了，就反正就是态度非常好。我的问题就是说，那个怎么样看待他这种，就是说，还值不值得我的继续吧？就是我能不能再继续的，走下去，跟他一起。虽然我跳出来看，也许就是还是可以的，但是我自己可能过不了这个关，就是我怎么能够跟我自己和解吧？这是我的第一个问题。就是如果你要跟他扯快乐证的话，你未来还会再结婚吗？我应该不会。就是如果扯了快乐证，未来就再也不结了，是吧？所以你比如说也许会恋爱或者跟别人对，但是对于小孩也没有执念，对于小孩也没有执念。然后因为我是觉得再有遇到合适的人的几率不太大，而且可能每一个人都应该有问题。你先回答我的问题啊，你是不是对孩子也没执念？我其实是有这方面的那个考虑的，应该是有30%的因素的，我是有考虑过这个问题，所以也是不太想。如果对孩子有执念，那就不存在对婚姻没执念了，因为你们都是普通人，普通人但凡对孩子有执念，那么就等于对婚姻有执念，这2件事它几乎可以划等号。对，但是就是我是对婚姻有执念，就是说，
有这个比如说有感情的基础在，就是很深，但是我是说服不了，可能有这个洁癖的那个成分在吧，就是说服不了自己这个跟这么多人有发生过的这个是这样的啊，我在反复的，你要回答我的问题，明白吗？你不要活在你自己的那个思维里头，你活在你自己的思维里头，我们两个对话的意义是什么呢？对，所以我问你的问题是，你是否对孩子有执念？如果有，那么等于对婚姻有执念，你明白我的意思吗？那么你就不要再否认我的第一个问题。我第一个问题问你的是，你对婚姻，你这一次结束了，你还会不会结婚？那是不一样的人，我觉得应该不会。我考虑到这个，就是如果不会，那么可能就等于不生小孩。对您的意思是未来的没有，对，不会，因为我有孩子，我现在有孩子。哦，你现在有2个孩子了是吧？对，你现在有2个孩子了，那么也就是说，你未来如果跟这个人断了关系了，未来也不会再给孩子找其他爹了，就等于自己一个人养。不会，对，自己一个人养。你自己的年收入是多少？40。自己40。现在你这个男的他的年收入是多少？应该是50到60。所以你们俩在养孩子的过程当中，他投入了多少？我们都是全部的。你们全部就是养孩子，就是基本上花掉90个 W 吗？对，包括就是所有家里面的，就是基本上我们都是全部投入。对。那么也就是说，如果你们2个人要扯快乐证的话，首先你给孩子的投入至少砍半。是的。那就是说你只有大概，我们往好一点说吧，你只有大概50个 W 能用来养小孩了。对。如果要扯快乐证的话，你会把2个孩子都带走吗？会的。你要养2个孩子，然后就是50个 W 养小孩，你觉得够不够？物质层面来说应该是不够的。我告诉你为什么，因为我要跟你聊天的目的在于什么呢？我跟你聊天的目的是在于让你看清楚现实情况跟基本盘，因为你们老跟我聊情绪是聊不明白的，情绪是永远不可以被解决的，只有事实可以被解决，情绪不可以被解决。不是有任何一个女人咽进去了，说我要接受我的男的在外面1、2、3、4、5，不是有任何一个女的就跟你们基因不一样，她就是觉得男的在外面乱七八糟的，我也觉得挺好，我不觉得不干净，并不是这样的。我只是想告诉你的是，你要着手于现实看问题，就是这个形势允不允许你这么做，可不可以这么做，是用现实看问题，而不是用你的情绪看问题。你说我嫌脏，我干不干净，我什么是爱不爱的吗？忠不忠诚，就这个东西不可以被解决。所谓的自我说服是不可以被说服。对，但是就是我是觉得，如果再继续的话，是因为感情还在，就是不是，你不是这么聊，不是这么，你这么思考问题，你的问题就永远解决不了。你天天跟自己这么对话，你觉得你这样对话，你对得出来话吗？感情到底是有还是没有啊？到底是深还是浅呢？他出去 PC 了，到底代表他会不会改呀？他爱你还是不爱你啊？他买了这个单，对于感情来说，他到底能不能用花钱的方式来买单呢？就这些问题有标准答案吗？对，这就是之前我是觉得看您的就是有一些那个有的说，比如说异地的原因可能会这种问题能够理解。所以我是想告诉你，你不要从这个方面去思考问题，因为你的这个思考的切入点就已经决定了你得不出答案，你会把自己想神经的。什么？我们2个人到底还要不要基于这个感情往下走？这就是个屁，懂吗？这就是个屁。这是因为你现在还年轻，你还有荷尔蒙，你才问得出来这种问题的。首先你要基于现实层面是，我跟这个人如果说扯快乐证，那么面临的生活是什么？我是不是能接受我1年50个 W 养孩子这件事儿？不接受这个人不存在这个人再给我任何的经济补助了。为什么我要这么思考问题？因为你不可能一个女的带着2个娃，你还再找到一个男的1年给你投入这么多，就是这个是现实。我们只能说从现实层面上考虑，什么东西是可行的，什么东西是不可行的，是这么看问题的。如果不行，那么只能倒逼我继续这段关系，然后在继续的过程当中，我没有内耗是因为什么？是因为我知道我并没有那么多选项，所以我没有内耗。那些女的为什么能接受那些男的1、2、3、4、5？是因为那些男的给的多，懂吗？并不是因为他们本身就不爱干净，
不是这个样子的。但是我现在就是我不认为，就是如果我自己再逼我一把的话，我不认为我就不能未来继续有发展，就是在这个好 OK 可以。那么呢，这个事儿是这样的，逼自己一把有发展，你能不能先发展出来了再考虑？你不要说我现在把自己逼出去了，然后我还没发展起来，你也觉得自己是个潜力股，这不合适吧？大家都这么大的人了，是吧？没错，对。你要逼呢，你现在就开始逼，好不好？你可以，你觉得我什么时候我有能力有资格？比如说我一年自己一个人独立挣到90万100万，我独立挣到90万100万了，我再来思考我要不要扯这个快乐证。没错，就是，所以我现在可能就是说，在遇到情绪内耗或者反复的时候，就是不用再想这个情绪或者情感方面的。对的，你会把自己想神经。对，你会把自己想神经，懂吗？你是思考方向不对，你这个方向是永远没有答案的方向，没有答案的方向会使人抑郁。对，就是因为带着这个情感在考虑问题，对，没有意义，只考虑事实层面，我能不能做这件事儿，我有没有这么多选项，然后再考虑我要做什么。如果我没有这么多选项，我现在要跟他过，那么我现在就不能情绪内耗，因为我在跟他对抗，那我等于说我这个时间里浪费了，我们两个人都不开心，那我处在这个时间里干什么呢？对，主要是我现在可能不知道你自己以什么样的心态，翻篇的心态，翻篇的心态。如果你接受了对方的物质付出、物质补偿，你就要翻篇的心态，要不然的话，你后面一天都过不明白。你不是让对方痛苦，你是让自己痛苦。翻篇遗忘、失忆，从零开始，好吧？对，好吧。好的，就这样啊，拜拜，谢谢。是这样的，我们要么就不过，懂吗？不过就是当机立断就不过。就是我接受最差的结果，最差的结果就是我一年只有40到50个 W 的费用，要把2个孩子加我自个儿全部包揽了。这个就是我接受，断舍离，我买单，我接受，我承担后果，听懂了吗？这个是一个选项，这是可选的选项，对吧？如果我现在不能做这个动作，那么我就要当做前面这个男的1、2、3、4、5没有发生过。翻篇儿，为什么呢？因为我过生活的目的是什么？生命的目的在于什么？生活的目的在于什么？为了那份安宁、平静，对吧？内心的舒适，这个是我每分每秒的生命意义。对不对？所以说我过任何一种生活，最终都是为了达成我的生命意义啊，而不是说我又要心理对抗，我又不爽，不想跟你过，是吧？然后呢，我又要硬着头皮跟你过。那么最后的结果就是，你后面拖延的这个1年、2年、3年，你拖延的时间不管多长，你都是在痛苦，在煎熬。如果是在痛苦在煎熬，那么这个时间你就全部浪费掉了，这个生命就全部被浪费掉了。你明白我意思吗？所以为什么我老跟你们说，目标跟我的行为要强挂钩，我想要达到的生命的终局状态跟我现阶段所有的处事，跟我所有的一言一行要强挂钩。我首先自己不能跟自己拧住，我自己跟自己拧住了，你说别人看你像个啥？一坨毛线球，对吧？扭在一块儿。我说了，我要不然接受最坏结果，我已经接受了50个 W 离场，对吧？我就是离场，我带着孩子就是自己过了。我觉得只要这样，我总比看着你爽，对不对？我这样子过，我一定比看见你，一定比每天跟你同处一个屋檐下过得更平静、更安逸、更舒适。我就算是50个 W 没有那么过得那么松弛有度、紧巴巴，但是我愿意承担那种紧巴巴，我愿意承担那种物质上的紧张，
换得我精神上的安宁，对吧？所以我就走这条路啊，这是一条路，要不然就是第二条路。我既然选择翻篇，既然选择我还想让你跟我2个人共同，起码在我自己没有成长到100万之前，没有成长到年入100万之前，我还要跟你2个人共同养娃，共同生活，对吧？那么我一定要选择在此时此刻翻篇，就当这件事没有发生过。为什么？是为了我们2个人共处一室，还能够跟我们2个孩子，我们4个人依然呈现出一个其乐融融的温馨的平静的状态，这样才不枉我们后面几年的这个生命的意义。明白了吗？是这样的，虽然说有点难，就是翻篇这个事儿啊，总觉得有点难。你们去看看我们的金贵的关系，我是怎么教人家翻篇的。人家那个真的10年的维外关系啊，我帮他搞断了，你想想看，哪个女的正常的她心里能舒服啊？不能舒服的。而且关键是在于这男的，他一旦被搞断了之后，他回来，但就鼻子不是鼻子，眼睛不是眼呐，对不对？10年的维外关系他能断，那肯定是经历了很多我们上蹿下跳的各种操作的嘛，对吧？你操作完了以后，你说你这男的回归的时候，他能那么爽气吗？他不能啊。但是我们还要用一个极大的包容之心去包容。为什么？因为我好不容易把外面的这个斩断了，我好不容易让他回来了，我已经拿到我阶段性的胜利的果实了。如果这个时候我因为这个男的回来以后不高兴，我跟他产生更大的情绪对抗，我是不是又把他往外推？那我前面做的那么多的事情不就白搞了吗？对不对？所以什么叫做真正的目标跟自己当下的行为强挂钩？任何时候脱离情绪思考问题，因为你一活到情绪里，你就会觉得不值得，对不对？你一活到情绪里，你就会觉得妈的，我费这么大劲刚你搞回来，你还不知道认错哦，你还不知道珍惜，是吧？我都没说啥了，你还在这不哎，眼睛不是眼睛，鼻子不是鼻子。问题在于你为啥要把他拽回来呢？当时你为啥要挽救他呢？你为啥不给他踢出去呢？对不对？我当初为什么要动这个手呢？我为什么要把他10年的关系给他斩断了，要把这个人死给往回拉呢？我经历了那么多的那战斗，对吧？那么多的2个人之间的战斗啊，还牵扯那么一大趴拉子，每天他妈睡不着吃不好，我好不容易给你干回来了，我为什么要这么干呢？对不对？我是为了最终的那个胜利果实啊。那你现在就因为这个男的回来以后，他态度不温顺，回来以后还是跟这2个人不对付，你就把他再往外推，是不是跟你自己首先相矛盾了，跟你自己想要的那个终局相矛盾了，对不对？明白我的意思了吗？所以任何时候我们都不看情绪的，之所以需要一个第三方帮你，是因为你们会无数次的走进情绪，那么我们要无数次的把你从情绪当中拽出来，拽到事实里头，基于我想要的事实的终局来倒推我现在要怎么做，基于我想追求的生命的宁静、平和、舒适，倒推我现在要干什么。懂了吗？因为有的时候它是阶段性的隐忍，然后换来更长久的舒适嘛，对不对？因为如果你没有阶段性的隐忍的话，你怎么能够拿到最终那个大结果呢？你别说你今天是去跟甲乙方沟通，还是跟老板沟通，对吧？跟任何人沟通，他一定都会有一个阶段性的隐忍跟博弈。没有这个阶段性的隐忍跟博弈，你是没有办法摘得最终的那个胜利果实的，是不是这个道理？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然后有任何的关于我们团队的服务啊等等的怎么联系啊的问题啊，都可以到我们首页的粉丝群，以及害怕走丢、害怕找不到我们直播的宝宝，因为我们是一个游戏站直播间，我们经常会换地方。
所以大家很有可能就是在我应该开播的时间段没有看到我，那是因为这个号出问题了啊，但是我一定是在播的，所以以防大家走丢，大家一定要找到大本营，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边告诉你们怎么找到我们大本营，好吧？来下一个。喂，你好，到我是吗？对的，你好。喂，你好。你好，夫君你好，我是有一个职场问题是想要咨询你的，是因为我想要看一下是选 A 公司的岗位还是 B 公司的岗位。我先说一下我的背景，我是本科毕业有5年了，一直是在教培行业做销售，前2年的时候是做销售，年收入的话是25个左右这个样子，后面是升职到了管理层，所以他年收入变成了35个，但是今年的话就是我们公司开始走下坡路了，我是从5月份开始是想要换一个工作，这个时候也是无意了解到就是情感咨询行业跟我们这个差不多，5月份的时候我有去尝试投一些简历，像一些助理啊、营销啊，包括咨询师，我都去投了，因为我不了解嘛哈，所以我就想多去了解一下。但当时都是因为我没有这个行业的证书，还有这个经验，所以被拒绝了，我就被迫先放弃了。结果在月初的时候呢，我就发现我其中之前投的一家呢，有一个助理岗又在招聘。所以我当时又厚着脸皮又去投了简历，然后再加上我以前有一个心理学方面的一个证书，但是在行业内是不认的，但是是有的。我就是又给他们说能不能给一个面试的机会啊，就极力推荐了自己结果对方的人事就说给我一个机会吧结果没想到就是面试下来是面得特别好，觉得我有潜力是可以培养的嘛，所以就愿意给我一个就是助理岗的一个机会他的规划就是先做助理岗，然后1年内把证书考出来，这样也有经验了，在第2年的时候再调整到就是咨询师的岗位。这个是 A 公司，因为他的工作相对来说也是比较清醒就是比较轻松一点的嘛，我是有时间去学习的。那结果我在等面试结果的时候呢，就没啥事，我又去投了 B 公司。本来是想面试他们公司的那个营销岗位的，因为我以前是做这一块的。结果聊了半小时之后，他就突然问我以前的情感经历。其实我是恋爱方面其实谈的是比较多的，但其实我是没有进入围城的嘛，大概又多聊了2个小时，结果对方导师他是觉得，其实我是有直接可以做咨询师这个潜力的嘛哈，不用去从营销跟那个助理去开始做起，所以他就给我递了这个 offer。但其实我内心是比较害怕的，因为我觉得我没有这方面的证书，也没有经验，突然给了我这么一个就是 offer， 然后我就有点不太敢接，但又是觉得这个一直又是我想要的。所以我就现在就非常非常的纠结，但如果 B 公司有个点就是，如果我要是直接去做了，我会比较忙，可能我没有办法在短期之内把证书给考出来。我就是想从就是比如老板、领导还有姐姐的角度帮我分析一下，我是去 A 呢还是去 B 呢？你这都不要钱的些事儿，肯定是直接去做那个咨询师啊，反正都不要钱，做不下去就不做了呗。你也是觉得要直接去做 B 是吗？哎呀，小姐啊，这都不要钱的些事儿，都是一些免费的锻炼的机会，免费锻炼机会当然是往高了走了。你当了咨询师，你再回头，难道那个助理工作你找不着了？我身边朋友都让我直接去 B 公司，我就是担心自己，就是以前只是一些恋爱的小经验嘛，然后也没有正儿八经这种行业内的一些证书啊，然后这些东西怕我做不好，胜任不了。做不好就算了呗，做不好吗？那是因为他们选人的时候没选明白，那也不怪不着你，对不对？他们选人要选你的嘛，既然人家选你嘛，那你就去呗。好的。还有一个点也是我担心的点嘛，因为我是没有证书的嘛，我在想说，我面试其他家公司，别人都是要证书的，只有他们家说是注重实操，然后说后续可以让我先边工作，然后边去做，然后可以帮我包装一下。我在想说，这样会不会有点不太正规呀？我不知道，我不知道你这家公司，也许他能帮你搞证书呢，那谁知道呢？也许他有这个能耐呢。明白了。我觉得你也别说你考不了这个玩意儿，你时间挤总会有的，好不好？你怎么就觉得去他们那工作就会很忙呢？现在的咨询都在我们这儿，别的公司都挺闲的，你去试试，说不定你有时间考证，去吧。因为他们那边都要工作6天，我就觉得听下来就很忙。
没有，一个星工作6天不代表忙。如果你的客户不多的话，他能忙到哪儿去呢？对不对？忙是因为客户多，客户他在一天问你一个问题，那你有啥忙的呀？对不对？他只是要求你一个星期6天在线，他又不是说他也没办法保证他有多少客户输送到你手上，对不对？好的，可能是因为今年感觉做销售没有以前那么大的结果之后，感觉信心没有以前那么足了。不重要，干了不就知道了，干了再说呗。你就是跟你说我干不好，那是因为那个老板瞎，跟我没关系。是的呀，你说他要选我的，他要选我嘛，那肯定是有原因的嘛。那如果我干不明白，那是因为那个老板没看懂，关我什么事呢？你是这么跟自己做思想工作，好吧？好的，行。那我还有时间吗？赶紧的啊。行。我想问一个关于个人的一个问题嘛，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就是我自己其实谈过恋爱很多嘛哈，但是我感觉我自己特别有点打不开自己，就是怎么说呢？就是比如说男生在跟我有一些接触的时候嘛，然后我其实特别抵触他们，就是每一个男生差不多这样。之前我是以为是可能不够帅，男嘉宾不够帅，后来我就换人了。但是我发现还是非常抵触，不管是各个方面，比如说什么牵手啊，什么各个方面，我都觉得很抵触，就没有什么感觉。我在想说，这个是因为没有找对人，还是说是就是自己的一些问题呀？这就说明你那个老板确实没找对人。你这你跟男的什么牵手还抵触你还干情感咨询呢？我们就鼓励大家往大腿上一坐，你们还在搞牵手这个环节呢？你怎么还在牵手这个环节？你这咱们要不就把他们当案例，是不是？把男孩子当那个是吧？对象实验对象当案例，是不是？咱们练手行吗？这么思考问题吧，你也别内心那么多内耗了，行吗？好的，好吧。那我知道了。好，就这样，谢谢你啊。好，拜拜。我说你这个问题一问，你们那老板确实有点瞎，是吧？我跟你们讲，你们知道我们的团队的所有的咨询师啊，我们团队所有的咨询师全部是我们自己孵化，我们是不从外面找的，我们所有的咨询师全部是从我们的付费用户里面孵化，知道吗？你知道为什么吗？我告诉你们，原来呀，我跟杭州那家公司合作的时候呢，确实当时有那么个别的咨询师，他们呢是找的这种正规的这种，就是从学心理学的呀，这个那个的啊，有这方面的相关专业经验的人，然后从别的地方是直接招聘的。我们整个团队里头所有的咨询师是没有所谓的从外招聘的这个体系的。你们知道为什么吗？就是因为那个时候我就看懂了，好多的这个咨询师啊，他是纸上谈兵，知道吧？我跟你们讲，就是很多的他们那些都是属于什么呢？他学这个专业的人啊，他没有特别多的实战经验，他实战经验并不多，或者说他在实战经验里面，其实他还是属于那种小白兔、小清纯的那种状态，他根本就不知道怎么拿结果。然后呢，他到我们这儿服务我的客户，我们的客户学了我们东西，可能脑子比他还清白，就是他根本就搞不明白。然后两个人就是叫双向不舒适，就是客户跟咨询师之间他是双向看不上，知道吧？那个客户呢就觉得那个咨询师没见过世面，那个咨询师就觉得那个客户三观不正。后来我们有了个别的这样的一些经验之后，后来我就彻底的，我们整个体系里头所有的咨询师必须经过我们的内部孵化，他必须是完全在我的金贵的关系这个统一的价值观构建之下成长起来的。他是金贵的关系的优秀学员，并且他最好还有就是找我们的老师1v1的经验，而且还要长时间跟他们的这个咨询，整个的咨询过程，长时间的长时间写报告，完全按照我们体系走，而且他们必须要有非常强大的这种
情感履历。他这个情感履历并不是说谈多少恋爱哦，而是他在过去的恋爱当中拿到了什么结果。我们这里的结果只有2类，第一类结果叫做跨越阶级的婚恋关系结果，第二类结果叫这个结果。知道吧？我们是有一个非常清晰的一个体系，筛选体系的。我们必须要拿这2个结果当中的至少其中一个结果，才能到我们这里来，进入到我所谓的这个筛选机制里头，否则他都没有办法进入到我的筛选机制。知道吧？我们是这样子的，所以说我们跟别人的机构在这个点上是完全不一样的，完全不一样。我们是自成一派，我们是自己的流派。我们所有的老师都是在我这个金贵的这个大体系下面成长起来的，绝对有非常丰富的实操经验，知道吧？外面的人不行，在我们这用不了，完全用不上手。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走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第二个结果是这个结果啊，大的经济结果。第一个结果是跨越的婚恋结果，第二个结果是大的经济结果。它必须是这2个结果当中至少达成其中一个结果。我们才大的经济结果至少是几百个起步啊！所以我跟你们讲，在我们的团队里面的咨询老师，他们拿的结果一定会大于99%以上的客户，这个是我们的硬指标。就是他不能说他拿的结果还没客户大，他们拿的结果必须是大于99%以上的客户，他才能有资格教别人，是不是？他凭啥教人家呀？对不对？我们这里的客户好多都很见过世面的，好吧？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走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然后害怕走丢我们直播间的宝宝们啊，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告诉大家怎么找到我们大本营。对的，我们团队确实是富婆团队，没毛病，没毛病。为什么来我们这工作？开玩笑，挣得多呀。这还有为什么呢？对不对？原来都搞雌竞的选手，到了我们这以后还能搞雄竞了，是不是？发挥自己的事业才能，这不是很好的一个事儿吗？还能因为我们这份工作，在他的男人或者老公面前长脸，知道吧？还能提升自己的光环跟价值。来下一个。Hello， 你好。你好。哎，你说。哎，曲曲。哎，你说。终于连到你了，可以听到吗？可以，你说。喂。可以。因为我是最近听朋友的介绍，然后听到了你的这个直播，就是感受还蛮深的。我大概介绍一下，我的基本盘呢是38岁，然后在1线城市。之前20多岁的时候扯过快乐证，然后没有求，有这个海外的工作生活和经验。现在的收入呢大概是年入40个 W， 长相呢7、8分，然后这个男嘉宾呢是围城内的，就是曲曲说的那种皇帝男、伯乐男，多偶，然后年龄呢大概是在60加，就是我认识他的时候呢大概有1年多，但是真正相处的时候呢是从今年7月份开始，然后感情的状态呢就是大家是异地，然后基本上是1个月见1次。然后因为我从认识他的时候呢，也从来没有主动跟他提起过钱，但是没有提起过米，然后但是他之前跟我说过，但是我没有主动开口要，所以每一次呢，基本上都是他给我见面的时候，然后再送点礼物，中间呢也没有什么特别大额的付出，就是之前像举取的那些女嘉宾们，然后我就是之前有一个事儿是这样，就是我有一个课要上。然后那个费用呢大概是10个 W， 他一开始呢答应了，后来呢因为我要急着要交学费，然后就跟他就要的比较频繁，他可能就有点不高兴了，然后后来呢就是给了我5个 W， 就是剩下那5个没有给。然后就是从我们认识到现在呢，我的问题是我们没有提出一种具体的那种发展的方向和相处的模式，还有他怎么付出的模式。就比如说之前的一些男嘉宾可能会提出我1个月给你几个万的那种生活，几个 W 的生活费呀，或者是没有这种明确的要求，因为我之前也没有接触过这种年龄比我大很多的这种男嘉宾，所以我的问题就是因为这个男嘉宾呢他社会地位还是比较高的，就是
我不大清楚要怎么跟他具体的相处，然后我要不要主动提出一下每个月给我一个费用啊这种的工作的保障和长期的这种稳定发展的关系。这是我想知道的一个，因为我不知道他具体的心态是怎样。你们俩在一起多久？一共付出了多少？在一起多久？一共付出多少？大概有10几个吧，这样子。多久？我基本上就是每个月见他一次，然后每次呢基本上就是几个吧，然后再送个几个 W 的礼物。一共在一起多久？这个问题这么4个月，4个月付出10几个 W 是吧？然后10几个 W 有一个是5个 W 是最后这次要的。对。你想要的结果是什么呢？说实话啊，这个爹爹找你，你40几了是吧？38。哦，你38，你38一年也能挣40个。首先你自己内心当中有没有一个劲儿？这个劲儿叫什么呢？我找爹爹，我有找爹爹的指标。如果他不达到我这个指标，我就不可能找这样的人。你首先内心当中要有这个劲儿。如果你没有这个劲儿，那你只能遇到这种低成本或者是白皮。因为说白了，他如果能够抿出来你的状态是你找这样的人不好找，找不着，然后你找到一个就要扒着人家的这种状态，那他就不会在你身上做大的投入啊。这样子，因为我之前没有接触过年龄比我大这么多的，然后基本上都是可能比我大个6、7岁、7、8岁，然后呢都是属于那种比较精英，然后受过很好教育的那种男士，所以因为认识他很久，他之前找过我，一直也没有答应，没有想好这个事情。大姐啊，所以呢，然后这不重要啊，不是你之前怎么着，你跟这个人在一起本身就已经是低成本开启的关系。你不是我们学员吧？不是。你看，因为就是你正常来讲啊，就是在我们的学员里边，我们会非常清晰的一个点，大多少岁花多少个 W， 这个是在一起之前的前提条件。就是说这个男的他60岁是吧？60多了。他60多，比你大30，快比你大25到30岁。也就是说在我们的整个体系里头是什么啊？因为他是这种稀巴烂的关系。为什么叫稀巴烂的关系？非1对1的关系，我们统称稀巴烂的关系。只要是稀巴烂的关系，我们有一个大前提，就是在一起之前，首先要把你们的年龄差画出来。就是这个年龄差，它是追求你的基本条件。如果连这个基本条件都没有达到，你开始的这个关系，它很容易就是进入到白皮或者是低成本持有轨道。你这个开始就没开明白，开局就没开明白，知道吗？那如果现在比如说我要想转换一下这个关系的话，该怎么做呢？就是首先你只有2条路径啊，要不然就是你根本就不搭理他，懂吗？就是他找你，然后你还是还原到比较拽气的这个状态里头去，就是你找我有空我搭理你，没空我不搭理你，你还原到这个里头，然后还原到这个里头以后，然后你就直接跟他说，你说我觉得我跟你在一起有点不值，就是这种态度可以。你说我需要你给我一个明确的说法，我跟你在一块对吧？你是这种身份，我跟你在一起我也得不到这种婚恋上的结果，那么我们俩之间的这个身份差距，你需要给我一些保障啊，要不然就是这个姿态，要不然就是什么呢？要不然就是你放弃这件事儿，每天给他提供情绪价值，然后啥也不提，啥也不说，啥也不要，然后等他觉得很上头的时候，你再来说大件儿。只有这2个方式。OK， 然后我还有一个事，就是因为目前的话，我一些就家里有一些事情，还有个人的需要，就是我需要有一个100 W 这么一个费用，但是我不知道怎么跟他开口。他不会给，他不会给的。大姐啊，你要10个 W 都能给你克扣成5个 W， 还要表现出很不高兴的人，他怎么给你拿100？你觉得这个事儿他成不成立？这跟你怎么开口有关系吗？毛关系都没有。行，那我知道了。那您这边老师还有什么建议吗？我的建议呢还是这样子的，就是说你首先自己呀，你也不差，对不对？你一年能挣40个 W，首先你那个调性要上来。什么调性呢？就是不缺男人。我跟你在一块呢，肯定是因为觉得你啊方方面面还年纪虽然大了，但是还好歹有点风度。
但是你对我的物质付出，这个是我们在一起的基础。如果没有这个基础的话，那我们俩可以不联系，没有联系的必要。就是你没有这个姿态，那你展现出来的状态就是又想要又想舔。那你想舔别人，为什么要给呢？好的，我知道了。我盘一下，回去看看怎么处理这个关系。你下去学习一下吧，好不好？你下去把我们金贵学一下。好的，我报一个你们课程。拜拜。是不是？你但凡是我们的初级学员，你都不至于，就是你只是粗看一遍，这个错误大概率就不会犯。粗看你还不用细看，对吧？我们是不是说有几个衡量指标，几个数据化衡量指标？一段稀巴烂的关系，我们有几个数据化衡量指标。第一个数据化衡量指标是什么？在一起之前差多少岁，花多少个 W， 对不对？这个是我们开始一段关系的前提。什么叫稀巴烂的关系？非一对一关系，统称稀巴烂的关系，非一对一关系啊，就是这个男的他除了你还有别的，至于别的是正的还是歪的不重要。总而言之，你在这个里头不是唯一的女嘉宾，对不对？这个就是统称叫稀巴烂的关系。稀巴烂的关系，这种有爹爹什么这个那个的，差多少岁，花多少个 W， 这个是我认为你们开始一段关系的前提条件。因为我们的直播间绝大部分还是属于1、2线城市有一定的经济收入的人，对吧？你如果是个单身，这个男的不是，然后你们在一起这种关系有一个开启前提，这是第一个，就是差多少岁，花多少个 W。好的开始是成功的一半，开头没开明白，你后面就稀巴烂，懂吗？第二个就是什么？你要评估啊，这个关系在2年之内能够为你带来你自己10年以上的收入。我们讲少奋斗10年的关系，懂吗？少奋斗10年的关系，它是有具体的数字衡量指标的。我的收入水平是多少？在我的收入恒定不增加的情况下，我10年的收入是多少？我跟这个人在一起2年之内能干出我10年的收入，这个叫做让我少奋斗10年的关系。懂了吗？少奋斗10年才能让这段关系不那么的稀巴烂。你明白了吗？明不明白？哎，就是这个意思。要不然的话呢，你们来我这儿只会挨骂，知道吧？我们直播不是1天2天了，我直播快4年了，宝宝们，你们就算是不是我们的学员，听我们直播也不是1场2场了，对吧？我们针对这样的稀巴烂的关系，确确实实是非常的专业，是不是？多少人是在我们这里拿到了巨大结果，你们大家也都能听得到，也都能看得到，对吧？千万不要觉得我给你们教的东西会让你们错过什么。我告诉你们，我给你们教的东西绝对不会让你们错过任何一个好苗子。我告诉你们，我给你们教的东西就是让你们具有一双慧眼，而且我们其实是在潜移默化的教育这些男人，知道吗？我们的团，我们的这个喜欢我的人越来越多呀，这个世界上面白批的男的就会越来越少，你们信吗？当我们的影响力达成规模的时候，那些有稳定的女嘉宾的男的再出来玩，他们就不能再随随便便的白批了，因为他白批不着，明白吗？因为他搞不着，对不对？他在我们这脑子都已经很清晰了，是吧？脑子非常通透了。他再来，你一下子你是吧？给他小指一掐，马上知道，哎呀，白皮男，对不对？这个就是我们的意义啊。这些出来晃的，对吧？哎，家里1、2、3、4、5搞不清的，出来晃的，他还想低成本。但是你看前2天，这2天不是有一个女的，湖北的，还是我们湖北的，大闹了一个什么医药的一个会场，你们看到了吗？大喊说我被你白批14年，我不知道这女的。我告诉你们，这样的事儿，如果你们是我长期的粉丝或者学员，你不可能出这样的问题，不可能出这样的问题。这种男的他压根就进不到你的框架，别管他有多高的光环，没有意义。
光环羽毛没有任何意义，光环羽毛只是为了让它更便捷的达到白皮的目的，对不对？所以我们永远都不看一个男人的光环跟羽毛，不看这些东西，不能作用于我的价值等于没有价值，不能作用于我的价值等于没有价值。为什么我们要在这种稀巴烂的关系里面，我们一定要只能瞄准能让我少奋斗10年的？因为如果不能，我可以去找一个收入低的结婚对象。为什么？因为我告诉你们，找一个不为你付出，有光环有羽毛的，然后他还有其他的女嘉宾的这样的男的啊，找这样的男的，他最大的问题在哪儿？在于你的预期不对。因为你们不管你们跟我说的天花乱坠，我不可能相信你们跟这种男的在一起啥也不图，只是说当时可能没那么清晰。为什么没那么清晰？因为你的想法是我跟长了时间总会有点啥的，知道吧？哎，我时间长了总能搞点啥吧，总比跟一个啥也没有的男的在一起强吧。我告诉你们，还真不强，还真不强，知道吗？为什么呢？因为你跟那种男的在一起啊，你的预期是完全不一样的。你的预期摆的那么高的情况下面，但是你为了那重缥缈的预期，然后呢，你又是付出了自己的青春，又是付出了时间，又是付出了情感，但是别人创造的帝国跟你1毛钱的关系都没有。你到最后发现自己裸进裸出。说实话，如果你跟那个男的在一起的第一天，你没有选他，你是选一个正经结婚对象，可能人家挣的不多，可能跟你差不多，但是他挣的每一分跟你来讲都是夫妻共同财产。而且你们能够共同的抚养小孩，你能有一个正常的社会关系属性，对吧？你也不需要承担那么多的道德压力，这些东西它都是隐形成本。你不能不考虑隐形成本的，明不明白？永远都觉得啊，我跟这种有米的男的在一起怎么样？我告诉你们，这种有米的男的都是老狐狸，懂吗？他如果不是一个非常老道的精于算计的，是吧？什么东西都给你盘得明明白白的人，他今天能拿到这么大的结果吗？他能不能拿到这么大的结果？所以你要搞长线，你搞不赢他，你一定要明白这个事情里面的核心逻辑是什么。你要跟他2个人去拼什么？拼耐力，拼耐心，拼谁的心先动。哼，你从第1分钟开始动，他妈10年动都不动，一动不动。你跟他拼什么？拼不来的，懂吗？所以说一定要一开始先把位置放正。你们知道为什么那么多有米的男的，他们会在 YC 场里边给女的花很多吗？我告诉你们，你们有没有发现，其实我们直播里头有很多连麦的，都是 YC 场，对吧？你们有没有发现看不懂？哎，我们这些好姑娘怎么遇到那些男的白批？为什么他们在 YC 场里面找的女的，她反而又给别人买房子，又给别人送书，我又搞这搞那？为什么？为什么？因为在那个地方，他知道这个女的不可能不花米，明白吗？他知道我找这个女的，我就是要搞这个事儿的。我找这个女的，我不花米，这女的怎么可能跟我玩呢？懂了吗？他的预期放的位置就是要这，那就是他的预期。所以说他一上来，他的心理状态摆正了，懂吧？他心理状态摆正了，而且他还会怎么想？他会想，我能看得上他，能看上他的男的太多了，那我不得哐哐砸？我不哐哐砸，我怎么在这些男的里面脱颖而出呢？他会想这个问题，知道吧？所以说你们那些普通的平常在外面正常上班啊干嘛的女孩子，你差在哪儿了？我告诉你们，你也不是真的差在颜值上了，有很多女孩子她也漂亮的，身材也好的，你差在哪儿了呢？你就差在你没有让那个男的觉得你是需要这个的，你一上来给那个男的感觉就是可白批，对吧？可以低成本，因为他不懂。这个男的一看到你的小白花，啥也不懂，是吧？我能少花，我干嘛要多花？我有必要吗？
对不对？而且你还会想，我不能让他觉得我物质，我不能让他觉得我图他米。那男的心想太好了，对不对？对，你就是跟别的女孩不一样，你就是不图物质，你就是不图米，你就是跟我图真感情，太好了，我就要让你好好的论证你的这个想法，那不就完犊子了吗？对吧？所以啊，好的开头是成功的一半啊，不要看人家的光环跟羽毛，好吗？来下一个来。17年前没想通的事，今天想通了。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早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加个粉丝牌。一定要到我们首页的粉丝群找到我们的大本营，否则会走丢。因为我们不知道播着播着可能就可能直播间就没了。Hello， 你好。Hello， 琪琪。哎，你说。我有点紧张，然后我说一下我的情况。我是18岁开始看你直播，到20岁才觉得有人值得我跟你连麦。然后我说一下我和男嘉宾的情况。我是20岁，大3，艺术院校。男嘉宾是42岁，扯过2次快乐症，有两个那个球，目前应该是单身。认识4个月，在一起1个月，见过1次面。见面付出了15，异地付出了13，总共是28个。由于我和他说我是原厂设置，所以他很喜欢我。但是10点半发现我骗了他，他就蛮介意的。但是他一直都没和我说他这个心结，直到第2次我去找他的前一天晚上，我就自己去逛街，顺便想让他帮我报销一下。然后他就突然质疑我说了一句，你觉得这是你的消费能力吗？然后我就特别不开心，和他表达了说我们到底是男女朋友关系还是 father 和 daughter 的关系。紧接着他就表达了他的心结，就是我骗了他原厂设置这回事儿。我就打死没承认，倒打一耙，问他把我当什么，是单纯解决需求还是想以后好好的。他说当时确实想把我当成唯一的女人。这次叫我过去就是想好好聊聊，然后希望我实话实说，不希望隐瞒他，说他是过来人。然后我就给他发了一个小作文，表达了认可他、尊重他，还表达了他不在乎我的感受，自己很委屈。然后他没有回我，想问一下曲曲，我明天还要不要飞过去找他？他是怎么想的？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发展？你多大？你20岁？你20岁，你不是原厂设置这个事儿，他是通过什么发现的？他是因为觉得你技术太娴熟了。他说就是不见红是一方面，还有其他方面，但是他没详细说。所以说你为啥要骗人家呢？你要骗人家，你为什么做戏不做全套呢？为什么不去把该补的都补了呢？你为啥不是你这个骗的他？你看你骗的自己心里慌，你这何必呢？我就是因为在他前面只有一个男生，我以为他不会感觉到。但是那一个男生，你跟那个男生在一起多长时间？不到1个月。不到1个月？那我跟你讲，你这个事儿啊，其实这问题出哪儿了？我跟你说，就是他在怀疑你的时候，你没有斩钉截铁的否认，知道吧？你说多了，姑娘啊，你看你最后给他发小作文，我跟你说，你这个小作文不发，很多东西它不明朗。小作文一发，这个事它就明朗了。很多时候男的是在诈你，知道吗？他是因为没见到那个呢，他就在想会不会是你骗他，但是呢他又不能确定，对不对？他知道他直接问你会否认，所以他直接就先给你下结论，说你不是。他说完这个话之后，看你反应，如果你的反应不正常，因为正常的人会是什么反应？肯定是极力否认，对不对？我就是啊，你什么意思啊？你是有毛病啊？这个才是正常的第一反应。但是你给出来的第一反应不对，所以他马上就捕捉到了这个里面的真实信息。问题是出在这儿了。那现在该怎么办呀？我觉得啥也别干了吧，等着吧。我觉得你已经把这个事做错了，知道吗？因为实际上他绝对是在诈你，100%是在诈你，他就是在诈你。
因为我也经常炸别人，所以我知道这个事儿说白了就是炸一个人最好的方式就是先下结论，而不是先问询。所以他在这个过程当中，实际上他就是在通过炸你的方式要结论。那你现在等于承认了，因为你给他说的那些1、2、3、4、5，在他看来其实就是在辩解。我觉得你啥也别干了吧，我觉得就是吃一堑长一智，真的吃一堑长一智。那就是现在也不等他不联系我，我就也不用联系他了。对，别联系了。我觉得你既然能遇到这种是吧，一上来夸花的男的，你肯定还能遇到。但是呢，你一定要吸取经验，是不是？咱们既然没有那么高的能耐，说去跟别人2个人是吧唇枪舌战，那咱们呢就一定做事要做全套，对不对？你什么东西你得把它，对吧？搞完整，你别一下子这别人一说你就怂，那你自己首先你虚啊，对不对？你自己一虚，你肯定是搞不赢的。你才20岁，你搞得赢谁呀？好的，那我知道了，没有问题了。你以后就跟别人也别这么说了。你要是不去补呢，你就直接跟别人说，你说我只谈过1个男朋友就好了，知道吧？对于他们这种人来说，你只谈过1个男朋友，其实也已经对他来说是很难得的一件事。比如说之前是跟同学谈了1个男朋友就好了。那我可以把这件事情和他说吗？我建议你现在别说，除非是他来问。他要是再问，我就和他实话实说。然后，因为我第一次也是被那个男的给骗的。对呀，你就这么说，你就说，我就觉得那个事儿对于我来说是很不光彩的事情，像这样讲，知道吧？所以我就不愿意说。谢谢曲曲。好吧，就这样啊，拜拜。好，拜拜。哎，撒不了谎呢，这种时候不如就是我跟你们讲，你们愚蠢呐，蠢在哪儿了呢？你觉得你可以用逻辑让那个男的甘拜下风，太愚蠢了！我跟你们讲，太愚蠢了！你们这种小姑娘，你们永远记住我说的话，外面的有米的男人都是老狐狸，都是老油条，都是老江湖。真正老江湖老油条带着脑子跟你玩的时候，你是玩不过的，懂吗？带着脑子跟你玩的时候，你是玩不过的。我告诉你们，你们在这种时候想要用逻辑碾压别人，不如用情绪碾压，懂不懂？上来就是情绪，他一开口你眼泪就下来，懂不懂？他一开口你眼泪就下来，你是怎么知道的？就这样说，我都不想跟别人说，我觉得这件事情特别丢人。这样不要撒谎，因为你撒谎你撒不过去，明白吗？你们不如说事实，但是这个事，我告诉你们，一个谎言它怎么不会被拆穿？如果你说的这个事儿不是完完全全的真实的事，它怎么能不被拆穿？我告诉你们怎么能不被拆穿，就是这个里面有1半以上都是真的事儿，可能发生过，但是当你表达出来的时候呢，你更换了这个事件里边的发生顺序，或者说你更改了在这个事件里边的情绪，明白了吗？那么这件事儿就不容易被拆穿。如果一件事儿从头到尾都是假的，那这个事它就太容易被揭穿了。核心的东西如果是假的，它是特别特别容易被揭穿的。所以说一个事儿你要想把它说的让别人信，最重要的方式就是你这里边一定要有一些核心的东西它是真的，懂吗？真真假假它要穿插，这个东西它才不被别人发现，对吧？要不然以你们的那个撒谎的那个状态，我跟你们讲啊，你像我们这种人啊，你要撒谎，我告诉你，你开口就是我们是这种，你就我问你一个问题，我问完这个问题，你隔了几秒钟回我就知道这个事儿是真是假了，懂吗？就是我在跟你说一句话的时候，
你哪怕不说话，你迟疑了，你停顿了，你甚至于就是是吧？你这个这个我都能听出你是真话假话，我都能知道你后面这些东西是编的还是真的，知道吗？因为就是这已经是一个长时间以来呀，对人的那种态度的那种拿捏。因为我们从小到大，我们就是看别人的眼色。从小到大，你混圈子、混局，对吧？向上社交，你跟这些所有的这些，不管是大佬啊，还是大苹果相处啊，对吧？你永远都是在察言观色当中度过的。而且你们要记住，所有的拿到大结果的人，他都是在察言观色当中度过的。没有一个非常非常多年的察言观色呀，他是没有办法拿到大结果的。你想想看，一个天天都在察言观色的人，你在我面前在那跟我演，在那跟我搞，我怎么可能看不出来呢？不可能的。所以说你们在跟别人在对话的过程当中啊，你怎么能让别人抿不出来？要不然就是情绪上前，知道吗？情绪上前，不要把那个逻辑跟事实往前抛，逻辑跟事实往前抛，你就已经败下阵来了，因为你那个逻辑跟事实压根就不过关，懂不懂？你一上来就是开始，首先就是扮演受害者，人家大概率他就拿你没办法，懂吧？你要是说一上来这个情绪没发挥好，你也别想着你就还不如就是实话实说算了。真的，那个倒打一耙呀，什么打死不认的这些东西啊，我跟你们讲，都得是有一定的社会经验的人干，别人才能信。女孩子容易信男人的这种叫什么？这个倒打一耙，以及他们的就是胡说八道，知道吗？为什么呢？因为女生呢，其实很多女生她是这样子的，她很容易心软。而且我告诉你，女人有个什么特点啊？女人她是这样的，比如说啊，她觉得一个男的在外面有问题，对不对？女生会怎么做？女生她会问，知道吗？她会说，你是不是跟那个女的怎么了？你那天是不是跟你哥们干嘛去了？懂我意思吗？所有的女生啊，她在跟男的在沟通的过程当中，当她发现有疑虑的时候，她会怎么干？我告诉你们，10个有9个半都会这么干。10个有9个半，她都会问，对不对？她炸也好，干嘛跳脚也好，她都是以发问的形式去炸去跳脚的。因为她用发问，我告诉你，你们只要一问，就说明什么？说明你虚，懂不懂？当你还在问的过程当中，其实是什么呢？问的过程当中其实是在求答案，因为你在求答案，所以你没有答案，起码你没有证据，对不对？你没有证据，那么这个人他后面的为什么他要倒打一耙打死不认的，就是这样的呀？因为你没证据啊，对不对？你是不是没证据？因为有的女孩子吧，她就算是看到转账的记录了，她还会相信这个男的说啊，他是跟哥们儿，他是帮哥们儿买单的，很多。为什么？他始终觉得这个东西不够锤，他内心当中啊，他总是还抱有一丝丝的期待，对吧？他老觉得这个事儿还是有一丝空间，其实是因为你自己给了对方喘息的余地。当对方一听到你发问的形式的时候，他就知道你内心当中有动摇。只要他觉得你内心当中有动摇，那我告诉你，主打就是我上次跟你们讲的兵不厌诈，知道吧？所以说你看他这种就是他高就高在什么地方呢？他高就高在他先给结论，他直接就跟你说你不是这个，你为什么要骗我？明白了吧？他是这样的，他是你不是原厂设置，你为什么要骗我？你为什么要骗我？他再结合自己的这个眼神，再结合自己这个语气，你慌不慌？因为你心里知道啊，你心里知道我不是啊，对不对？
你就慌了呀，一定会慌的。我告诉你们啊，你们在炸一个人的时候怎么炸呢？一样的，给结论，知道吗？就是你要用这样的语气跟他说话。几月几号，你跟谁谁谁去哪里了？你们2个人开了1间房，用这样的语气说话，懂吧？首先这个人他一定会，他的第一反应，我告诉你，他的第一反应是什么？他第一反应是谁跟你说的呀？就等于承认了。我告诉你们，这个人他只要第一反应谁跟你说的，等于承认了。这个时候你千万不能再跟着说谁谁谁跟我说的，或者我在哪看到的，这就太傻叉了啊！只要是他说谁跟你说的呀，你从哪儿听的呀？你们从哪儿听那些乱七八糟的呀？等于承认了。明白了吗？我告诉你为什么，因为人他的第一反应啊，他一定是否认这件事儿，就是否认这个事实，而不是探索这个事儿的来源，知道吗？第一反应是否认事实，如果他不否认事实的话，就说明他其实内心当中，你们玩过狼人杀吗？就是说这个人他是想要知道你是怎么知道的。他首先第一个是就是他的屁股放错了位置，明白了吗？他的屁股首先就放错位置了。当他的屁股放在这样一个被冤枉了的角色的时候，他首先第一件事首先是要就是不承认，对吧？这个才是他的屁股放在被冤枉的角色上。当他问出你是怎么知道的，他的屁股就已经放到了你的位子上，他的屁股放错凳子了，懂吗？所以他才会说出这句话，是这样的。所以我跟你们讲，你们平常啊，我跟你们讲，只要你们觉得有问题，100%有问题，真的，只要你们已经看到了一些什么手机上了这个那个了，对吧？100%是有问题的。但是呢，当你们觉得很动摇的时候呢，那个男的绝对会打死不认的。所以这种时候，我就建议你们直接给结论啊，不要再问询了，问询是毫无意义的，问询得到的结果永远是不承认啊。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大家如果害怕走丢我们直播间啊，因为我们直播间经常会被断播，如果怕走丢直播间的，或者是想找我们啊进行后续的一些服务的啊，以及想要预约下一场连麦的啊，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告诉你们怎么找到我们大本营啊。来下一个。Hello， 你好，你好，你好，说话，断了。喂，你好，听得到吗？听得到，你说。听得到吗？你说。听得到吗，曲。曲曲你好啊，终于轮到我了。我是想走正常的婚恋关系的，就是想要跟你说一下，先说一下我的基本盘吧。稍等一下，我开一下那个录屏啊。我是31，在江浙沪地区的一个县级台工作，就是电视台，工作室有点小光环的。然后颜值呢7分以上吧，年入20-30，未来还有上浮的空间。然后之前也做过一些副业，有点小积蓄，现在准备自己买房。然后父母很普通，主要靠自己，家里也是有房有车的，但是都是给我姐姐买的，因为我都是靠自己的嘛。然后现在的工作呢，可以链接到很多的苹果，资源很多，但是工作呢需要应酬，这个词可以说吧。然后就是机会很多，但是我就是有点道德上给自己设限了，就是总是突破不了，拿不到大的结果。
我的工作其实主要就是去打圈子，去链接资源的。然后第一个问题就是想问一下曲曲，我怎么能够让自己在工作上能更自洽一点，就是尽快能拿到大的结果。我本人外表上看着有点像社交达人，但是其实心里就是一个乖乖女这种。然后我的工作呢又要求我要利用女性优势去拿资源，就是我有点放不开。然后第二个问题呢，就是关于我对对碰认识的2个男嘉宾。1号男嘉宾呢是跟我同龄对对碰认识的，资料写的是自己创业年入100万，然后之前有过一段围城，扯了快乐证之后对对碰认识的我。他自己很直白的告诉我，之前的围城就是看中女方家很有米，但是女方个人价值很低，围城后没图到自己想要的就扯快乐证了。然后就像曲曲说的，他是属于那种年入100万级别，就是那种最现实的男生。然后一开始我们第一次对对碰见面，我对他很满意。然后第2次见面的时候，我当时就有点傻，就是说了自己的很多缺点。然后这个男生回去就跟我说，觉得我们不合适了。后来他又被我朋友圈展示的那个高价值所吸引，又来重新示好，然后直接说没想到我是这么优质的女性嘛。然后补充一点，男嘉宾的工作也是要链接苹果来拿项目的那种。然后我们的关系就一直处在暧昧的阶段，他有想推进过，但是我觉得他不明说，那我就装傻。我不愿意主动去开这个口，我也知道自己的问题，就是我是一个很被动又有点高自尊的那种人。但是我一直有在展示我的价值，就像曲曲说的秀光环秀肌肉嘛，还有厨艺的展示啊，贤妻良母的人设等等。就是我知道他有在对对碰别的女嘉宾，他也知道我在对对碰别的男嘉宾，他有经常评论我的朋友圈，我也会回复，但是我不会主动找他聊天。然后他可能通过朋友的朋友间接的认识了我的同事，因为我的工作是非常好打听的嘛，就仿佛他在我身边安插了一个眼线的感觉。同事呢就会问我最近的感情状况，最近有没有新的去相亲啊，有没有找到新的合适的对象啊等等，叫我要求不要太高这样。然后一开始我也只是怀疑，因为我跟男嘉宾是相邻的2个县市级的，所以我想应该不会这么巧。直到最近一次，我跟这个同事吐槽说了这个男嘉宾的一些事，我不知道这个中间人他是怎么跟男嘉宾去表述的，反正这个男嘉宾现在就好像直接放弃了我，就又在那个对对碰机构报名了，就是续费。然后另一个男嘉宾呢是亲戚介绍的，我们是小学同学，他刚国外回来，家里做点小生意，个人能力上呢我觉得比1号男嘉宾要差一点，但是看着人比较老实，还没有深入接触，刚认识，所以想让曲曲帮我看一下这2个男嘉宾，然后1号男嘉宾现在这个情况我应该怎么继续下去，就是想让曲曲帮我出主意，我不想姿态特别低。1号男嘉宾有什么继续的必要啊？他是人家要找家里条件特别好的，你家里条件怎么样？我家里条件一般，他是知道的，就是那你说个鬼呀！人家要的是啥？人家要的是助他飞黄腾达的女人，你是吗？那我觉得他也是看中就是我手里的资源吧。你有什么资源呢？问题是，就是他的工作的他的项目的一些苹果资源。问题是你能把这些资源对给他，并且让他赚到大米吗？你要找这样的男人干什么呢？那我是因为之前我们是对对碰正常认识的，然后我也有就是填资料的时候有直接说明的，就是我家里是很普通的。你怎么那么幼稚啊？说明了你家是很普通的，所以呢？所以我觉得他应该是知道这个的前提。就跟我说有些女的傻不拉几的说，哎，我知道我是有个婚史的，知道我是有仇的，这不是一个概念吗？影响他泡你吗？影不影响他泡你？那他为什么还要就是通过我同事这一块，就是我同事一直跟我说，就是他们传递出来的意思就是说我看不上那个男的，所以他才。哎呦，你别这么幼稚好不好？这个男的已经很明了，他是个非常非常明确的一个状态，他要找的有光环的、有价值的意义是什么？他是要为他所用的，你能不能给他用？这个是他关注的点。你光有一个光环，如果说他跟你接触下来发现你不是他们想的那么回事，他就撤了呀。你以为是什么？跟你喜不喜欢他有什么关系啊？没有关系的。如果这个男的他真的觉得你价值很强的话，他一定会舔狗舔到死。
那曲曲，那就是说我第一个可以直接放弃掉，然后不要找这样的男的呀，小姐，不要找这样的男的。你不要找这样的男的，这样的男的你 hold 不住。给你卖了还给他数钱，找这种男的干什么呢？明摆着就是这个生意男，这有什么好找的呢？好的，那我就是第二个男的去第二号男嘉宾室好好相处。我跟你讲，像你们这样的啊，两条路，要不然就找一个自身他非常有背景，然后呢他还能帮助你的事业的，要不然的话呢，你们就找这种傻白甜一点的男的挺好，别找那些什么看着什么精英男这种外表的，这种精英男的不好。好的，我知道我确实情感经历有点少，就是还有问题吗？那曲曲，就是我关于工作上这一块，就是想让你帮忙，就是让我自洽一点，能够骂骂我。你到底想拿什么结果嘛？如果说你就是想在事业上拿结果的话，你如果没有办法去跟别人 social 或者干嘛的，说明你没有这个技能，你没有这个能力啊，懂吗？可是我现在的工作就是已经把我摆到这个位置了，就是所有的领导啊，包括都会跟我说，就是要我去利用好自己的女性优势，去拿这些东西。本来就是这样的，本来就是这样的呀。这不电视台不都这样的吗？电视台不都这样的吗？这就是个技能。我说了，你就必须得有这个技能。如果你没有这个技能，那你就只能你要找一个强大的靠山。你没有靠山，又没有这个技能，那你最后就会被淘汰。我是之前这样的，我们家之前是有个亲戚是大苹果，然后现在呢他刚退了，是这个样子的。所以呢，所以就是之前他们是看中我这个关系，然后现在他们就是想用我的这个女性的优势。有什么问题？就我觉得这是因为他们现在把我摆在这个位置，所以我就一定要去发挥我的空间，不然我就怕我会被更新迭代掉。你说的是对的呀。没问题呀。可是我就是有点放不开，我一旦到那个饭桌上，就是一旦他们给我贴了某个男人的标签，我就有点。如果你不明白，你没有这个技能就会被淘汰，那也没有办法。你所谓的放不开，其实就是你没有这个能力。那这个能力是否我现在还能够再提升一下？对呀，那你就得想通，放不放得开，它在于想不想得通。这个东西不是我跟你说放开呀，放开呀，那不可能的，懂吗？它在于你想不想得通，你要知道自己没有什么别的东西。如果你在这个事情上面，你还不能够把自己全身的解数使出来的话，你最后只有被淘汰的份儿。好的。那我之前就是在1号男嘉宾的时候，我当时就是这个过程当中，我有哪些是不足的嘛？就是我2号男嘉宾接下来接触的时候，没有什么不足的，你就不该喜欢这个男的，这就不是你应该去找的人，这种人就不是什么好人，就没有找的必要。好的，好吧。那像那种，好，时间到了是吧？拜拜。没有，这个人不行，你跟我谈什么呢？你跟我谈什么东西，对吧？你们是不是有点高估自己啊？高估了自己，知道吧？一个男的他都跟你明着说了，我以前就是这么个情况，他为什么要跟你讲啊？他为什么要跟你讲啊？他就是看你花不花痴，对不对？你要是花痴了，那么你就在想，他原来的女的能给他提供那么好的帮助，我就得给他提供更大的帮助，因为有很多那白富美这脑子有坑的呀。他还在说我跟对碰机构说了，我们家一般，人家以为你是低调呢，你们家一般，人家是不是以为你是低调？人家哪知道你是不是？人家不跟你真的深入接触一下，他怎么知道？搞了半天是真一般，你明白吗？那个，真正的家里条件很好，或者1、2、3、4、5，难道人家就一定会写在那个对碰机构的资料里头吗？人家不得想想，这女的是吧，能够在我们台里头有这种工作，那家里怎么可能一般呢？背后必须得是有背景的呀。背后没有背景的情况下，他怎么可能干得到呢？他会这么想问题，懂吗？男的他是会这么想问题的，他会想我先试试水深水浅，
我跟你接触接触，试试你水深水浅，明白吗？他接触过几次之后，发现确实水挺浅的，懂不懂？他一接触，他发现，哎呀，确实没啥东西，不行，没意思，这给不了我什么，他就撤了呀，懂吗？估计这男的长得还行，我跟你讲，有很多精英男，很多年入百万精英男，他们的就是当他们的年龄还处在一个比较年轻，比如说30出头然后呢他自己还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光环，比如说有年入百万的光环，或者说他还有个自己的公司长得也还行，像这种男的，我告诉你10个里头有9个半都是想找家里，就说简单点吧，都是想找一个好的老丈人。我告诉你们，10个里头9个半都是要找一个牛逼的老丈人，明白吗？你们可别太天真了。我告诉你，我以前在武汉的时候，我也接触过这样的男的，我就觉得，哎，方方面面看着都还挺好，你知道吗？人家非常做得出来的。我告诉你们，人家非常做，我也不差吧。我以前在武汉的时候，我也不差吧。我1年也能搞个一2百吧，对吧？也有这个形象，年龄也不大，对不对？每天也挺潇洒的。我觉得我已经很拿得出手了呀。然后那男的长得挺帅，但是呢，他还有婚史，知道吗？我呢就觉得这男的长得挺帅，是我好那口。然后我呢有事没事我约人家，非常干得出来的，就是吃饭买单就不买。然后因为我前面请他吃了很贵的东西嘛，然后我前面可能请他吃那种人均1、2千那种饭，然后第2次当他要请吃饭的时候呢，他可能就请一个什么200的饭，等第3次我们再吃饭的时候，他就坐着不动，然后他就会说，我们还不买单走吗？他会这样，他开口是这样的，我们还不买单走吗？那我肯定是整个愣住啊，咱没见过这世面，说实话，以前都是跟大佬接触的，没有见过这世面，没见过。我愣在那儿，说然后这个男的他不收着，不藏着掖着的，紧接着补一句，上一次是我请你的，这次该你请我了。就是几百块钱的一个饭，就小几百，这种饭就直接开口就是这。我告诉你们，这是在干嘛？这是在明着跟你讲，明着跟你说我是要什么东西的。你不要觉得你好像看着方方面面还有点光环是吧？还有点小条件还挺好看的，这个那个的，是吧？在他们这种人眼里，他们的目标感是非常清晰的，他目标感极度清晰，他也是有一个自己的公司然后平常也开个揽胜吧，那种级别的车，长得还挺帅，还有婚史，就这么个人，就这样的。我算是开眼了，我都开眼了，你们知道吗？但是我跟你们讲，他们要什么？后来我打听了一下嘛，因为我们也在一个俱乐部里头，后来我打听了一下嘛，这男的就是专门要找条件非常好的，经济条件非常好的，但是人家要的那种经济条件好，不是你个人以为你个人一年能挣点什么，跟他2个人叫门当户对，他们不要门当户对，他们要少奋斗10年，他们不要门当户对，知道吧？后来人家就跟我打听了一下嘛，就发现他在我们那个圈子里头，他对有的女的还是蛮舔的，知道吧？很多时候是什么呢？他刚跟你接触的时候，其实他跟你接触，他只是为了试你的水深水浅，他看看你前面展现出来的东西到底有几分实力。人家一听说电视台的主持人这个那个，那肯定多多少少有点背景吧。就像你说，你原来家里是有点背景的呀，人家家里有个大苹果，对吧？那现在是没有了呀。他在跟你接触的过程当中，他就是要试探，看看你是不是什么东西藏着没说，然后再来决定他到底要用什么样的态度来对待你，明白了吗？
你们太天真了。但凡是有点姿色的这种啊，什么所谓的精英男，我告诉你们，10个里头9个半都是要找老丈人。他根本就不是看你这个女的，他看你这个女的搞毛啊！你再牛，你能怎么着？你不也就你还只年入20-30，你找个厉害的不也就年入过百了，还能怎么着他呢？你的钱又不给他用，你的钱不给他用的呀。但是如果你爸爸有，那就不一样了。你爸爸如果有实力的话，你爸爸是会助力于他腾飞的，知道吗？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如果害怕走丢我们的直播间啊，或者是想要找我们预约连麦啊，以及想要了解我们任何跟曲曲大女人相关的东西的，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告诉大家怎么找到我们的大本营。 OK 我跟你们讲，我遇到好多这种类型的，到后面都是什么呢？因为我这种人你们懂的呀，男的不买单在我这里那就是直接就是等于红色感叹号，懂吗？男的不买单在我这里等于红色感叹号。但是我可能是这个世界上见过的回头舔我的最多的女的真的，我跟你们讲，我遇过的男的。因为其实我以前吧，我1年搞100-200、200-300的时候，我还是属于那种，就是我可能平时别人也不太，因为我特别随和，我这个人你们知道吧？你们看我跟你们讲的，我连司机我都要自己 CPU 自己的那种。我跟人相处的方式绝对不会有一点点的那种让人家觉得这女的有点什么高不可攀，没有的。我平常跟别人相处就是这样，就是傻大姐这种，真的，我平常跟别人相处就是这样。有很多人呢，他可能就是会觉得，你们如果真的条件好、有实力的女孩子，不该屌着点、拽着点。但我没有，所以很多人呢，他其实是不知道我水深水浅的，他不知道我什么情况。我真的是这辈子见过的回头舔狗这4个字，给他们取个名字，回头舔狗。真的，前面哎呀高冷的跟个什么一样，真的跟个258万一样。我们请人家吃饭，人家还爱来不来呢，真的还爱答不理的那样的。然后他们看到了我的成长速度，一个二个的，真的让你见识一下什么叫做现实。男人真的会让你赤裸裸的见识到什么叫现实，知道吗？从前就是那种可能今天发个消息，他可能明天才回你的那种，他到后面就是你理他不理他，他都要给你把个手机给你发报，真的是这样。我手机里面随便一拉出来的几个都是那种几10条信息，我1条都不带回的，都还在发，而且全是那种就是以前爱答不理的那号，全是那样的。我太知道他们这些人了。来下一个来。Hello， 你好。你好。喂，你好，曲曲，我没有耳机。你说，听不太清。你说。好的。就是我想咨询一下，走正常的婚恋关系的话，我的职业路线要怎么规划？我先介绍一下基本盘，我今年是25岁，长相6，普通2本学历，现在在2线城市的你声音有点不清晰，你是连什么耳机了还是蓝牙了吗？没有，现在呢？就是我听我自己会有回音。你重新连一下好吧？你重新连一下。你们把自己的网络调一下啊！你们把自己网络调一下。Hello， 可以吗？哎，好，你说。我感觉还是有点。我这边听的现在是还比较清楚啊，你说。好。前面的要重复吗？要啊，我一句话没听见。不好意思，我想咨询这种正常婚恋关系，我的职业路线要怎么规划的？先介绍一下我的基本盘，我今年是个20。哎，不对，你这还是，我觉得你是不是连蓝牙了？你自己不知道啊？没有啊。你是不是把手机捂住了？这么神奇？那我再重复一下吧，你先点别人。好。手机忽远忽近的。Hello， 你好。
你好。哎，你说。我准备一下。Hello。Hello。在。哎，你说。对，特别特别。什么玩意儿？人生。什么玩意儿啊？你们都啥玩意儿？这都，这都啥玩意儿啊？Hello。你好。果果。果果，说话。哎呦妈呀，什么情况都。Hello。你好。哎，你好，你说。我直接就说。说话。能听到吗？你声音大一点。好的，好，今天有点感冒。说。是围外的，然后扯34，然后扯这个因为有一个哇，什么鬼啊？怎么这么一个个的都听不清楚？怎么回事啊？对，我也听了有。啊？你现在是全部在这个平台上连的吗？对。为什么不在别的平台上连了？别的平台不太稳定吧？然后就哪里就没？我不知道，我这里显示的网络是好的。我这里显示网络很好呀。Hello。Hello。哎，你好。能听到我说话吗？你先说。我说先说一下我的基本盘。但我回音是不是？你先说。我是先说一下我的基本盘。我是不行，这都不行，那怎么回事啊？我这里我前面不好好的吗？前面刚刚不都还好好的吗？怎么就突然之间就不行了呢？来，大家没有点关注的先点个关注啊！没有点关注的一定要点关注，好不好？虽然我们下一场也不一定在哪个号上播，但是你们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啊！点关注不迷路。对呀，我的声音应该是很清楚的呀。你看，他又警告我了，声音不清晰，他在警告我。应该是，我觉得是平台，不是 CEO 他出差了，所以说他这几场不在，他不在，不是很正常吗？啊，怎么着？我一个人还治不了你们这些了啊？我一个人还赔不起了是吧？啊，我还给你们这波人赔不明白了是不是？啊，都没让你们一个二个的给我送火箭送飞机了，还在那逼逼呢，真烦人。Hello。你好。你好。Hello， 你好，说话呀，果果。果果，说话。
没连我呀？不知道咋了，不知道啥情况。我们连麦是预约制，宝宝们，我们的连麦是这样的，你们要先找到我们大本营，然后呢跟小助理联系说你要连麦，然后把你要说的事儿整理成文稿发给小助理，小助理在审核完你的文稿之后，然后会告诉你你大概几点钟可以过来连，然后你们再在直播间里头送800 RMB 的礼物就可以来连麦10分钟啊。可能有一些新粉还不知道我们的这个直播间是吧，是属于这个专家号我们直播间是属于那种不是很好挂的专家号知道吧我今天这套我里头这件衣服都不知道是谁的，谁上我家来玩落我家了，然后我今天就给他穿身上了。Hello， 你好。啊，这回没有回音了。哎，好了，你说。有了。我是维外的成了。还有什么？还是有回音。你先说好吗？你大声说。好，34岁扯了快乐证的，当时扯快乐证是因为发了，然后一直就是分分合合。在其中一次分手的时候遇到了一个男生，比我小4岁。刚才有一个姐妹连线呢，就是她的人物画像应该是那个。哎呀，不行，这完全不行啊！什么情况啊？我这在听着忽远忽近的，你赶紧换个平台给我连，快点。换个地方连来，不要用这边了。聋了，是啊，聋了，没办法呀，那怎么办呢？这怎么办呢？对呀，老感觉他们声音就是忽远忽近的，那个我们调整一下，好吧？我们调整一下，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扣在留言板，好不好？有什么问题可以扣在留言板，然后我来回答一下大家在留言板上的问题。OK？ 看看我的美甲。这个是我的书，有多少宝宝有了这本书的？扣个1，我看看。你就是光，有多少？我们直播间里有多少宝贝是已经有了这本书《你就是光》的？扣个1，我看看。看有多少？一样的呀。如果你们没有，来，我给你们看能弹窗的，我给你们弹出来一下啊。我给你们弹出来了，看到没？我给你们弹出来了啊。这是我的第一本书《你就是光》，里边讲的是我自己从小到大的一些小故事，然后引发的思考，引发的反思感悟。这本书的原名叫《野心何来》，其实讲的就是我是怎么培养出自己的野心的，我的野心是从哪里来的。但是因为这个名字不能过审，所以最后这个名字变成了《你就是光》。然后呢，有很多宝宝说我们这个书里头很多的故事是不是有种好像浅尝即止的感觉，是吧？其实我跟你们讲，你们看到这本书里头已经有很多让你们觉得很感动啊，是吧？很有共鸣的一些地方了。但是我告诉你们，其实这个已经是删减过很多的了。我太多的故事不删减他不让我出你们知道吗？这本书啊1年才出出来呀，你们知道吧？我吧要不就不搞，我搞的东西就是长期过不了审你们知道吗？你们看我的金棍儿，为什么我的金棍儿你们在平台上看不见？就是因为过不了审。我们讲的东西就是都属于是过不了审知道吗？所以说呀，不能怪我呀，我已经努力了，我已经很努力了呀，宝宝们。
对呀，原来我自己起的名字叫野心何来，其实我喜欢这样的有攻击性的名字，这种东西才适合我。但是呢，这个就野心这2个字儿它就不能过审。我也不知道呀，出书的条条框框这么多，因为我也不想找那种小出版社，我们这个是铁道出版社的，中国铁道出版社的，因为我是找大出版社做的嘛，它就很多东西它就是这样子的，没办法，甘蔗没有2头甜，你知道吗？所以说叫，但是这个也很好，因为大家也觉得就是曲曲是光，无孔不入，对吧？所以说这个名字也挺好的，我也挺喜欢的只是说不像我之前起的那个名字那么有攻击性而已。我们这个你们也可以到首页的粉丝群啊，也可以到首页的粉丝群，然后去了解一下，如果你看不到弹窗的话。赶紧来连来，赶紧把我们的下一束光连上来。签名版应该是没有了，签名版应该是没有了。我是天蝎座的，我是天蝎座的，我是那个 O 型血，天蝎座。什么叫放得开是啥意思啊？我不搞任何的玄学，我是一个无神论者，是曲曲，我和我的朋友说了你的观点，他们都不理我了，你不要跟他们说，你让他们来看，知道吧？让他们看，不要跟他们说，你跟他们说他们理解不了，你别跟他们说，让他们来看，让他们来听我们的故事，然后再看我们的故事得出来的结论，你不要单拎把我的结论拿出来说。Hello， 怎么还有音乐呢？这个啊？你好，什么鬼啊？山楂果，你好，是我吗？哎，你闭麦了。Hello， 那我现在可以听到吗？你说。你好，曲曲。我现在有点激动，然后终于连上我了。我刚才以为不是我，然后我主要想咨询的问题是关于事业的问题。然后我今年是33岁，是已经在围城类，然后名下呢有2套房。然后存款目前是70到80个 W， 年收入的话，因为其实我跟我围城类的这一位的话，大概是目前是有10年时间，所以我其实这10年时间，我大概前面有7、8年都是处于前期，就是被他这种就是圈养在家里的这种状态，所以实际上我就是自己努力工作的时间并不长，但是我这2、3年呢，我就是因为认知的提高，还有年龄的一些阅历，所以就想说努力发展一下自己的事业，然后因为意识到了很多问题，不管是遇到什么样。其实我21年的时候呢，我是已经在这个一家上市公司，但是我的收入并不高，我当时年收入是10个 W， 但是我现在从21年开始我已经出来了，这2、3年的时间呢，我就是拼命的想要努力，然后在事业上这一块拿结果。然后目前呢，在2到3年的时间，但是我入职了大概3个不同的公司，然后主要都是做这个往销售方面的这个工作。但是其实这3个不同的公司呢，就是入职的时间都不长，因为我发现我入职了过后，我就会发现这些公司存在的各种问题，然后我这期间吧，我也不停的在尝试，然后看到在一些做事情的结果上，然后想要去尝试自己的一些优势或者劣势，想要分析出自己未来的这个事业的道路该要具体怎么走，然后或者具体往哪个方向，然后更合适我。然后我目前呢，就是我想问的主要的一个问题就是，
我去年8月的时候入职了一家公司，然后主要是做种柱销售方面。然后当时老板承诺的是说，因为他比较看重我嘛，然后想要作为这个营销总监方面培养。然后当时入职了10几天过后，我就离职了，因为我发现老板他这个就是各种疑心特别重。然后因为他面试我的时候，他当时因为面试了3轮，然后还不停的做这个，就是还最终还看了我的生辰八字，所以我觉得这个老板他其实他这个是疑心特别重。然后后来十几天过后我就离职了。然后离职过后呢，我去了就是别的公司，然后半年后老板又主动联系我，然后让我回去，他就是让我提条件，然后让我提一些要求。然后后来我就提了一些要求，然后薪资待遇什么的这些就是我自己提了。回去过后大概20天左右，然后我又主动提出了离职，因为我看到了他的一些就是他这个公司有一些问题点。比如说它里面是家族企业，然后它的就是销售部门还有各个公司的这种办事处安插的都是他的一些亲信，然后他的这些亲信嘛，其实能力没有多大能力，但是就是说靠着他的这个跟他的这种关系，所以而且我后来发现呢，老板主要想走的路线呢，他是想走资本路线，所以他其实在就是市场这一块他也没想说要发展的多么的壮大。然后所以我在10几天过后我又提出了离职。然后当时老板呢是主动也是及时就是比较极力的挽留我，然后我后来又走了。那直到就是我走了这两个月左右，然后我去了别的一家公司，但是还是在这个行业哈。然后那天呢就是一个契机，就是我在我现在的公司入职，然后有一个行业类的消息，然后我就无意之间发给了他。然后过了2天他又叫我去又叫我去公司，然后过去喝茶。然后后来呢就是我本来以为是他想说在我现在的这个工作上想要做一些对于他的帮助，或者是行业类的一些网络，他想要通过我目前的这个工作帮他撬开一些还是资源什么的。后来不是，现在他又想叫我回去，然后还给我画了一个特别大的饼。所以我就想主要就想问一下曲曲，我是否值得回去呢？还是说我未来的这个职业方向有没有对我有一些建议什么的？你不要回去了，小姐。你回去了是吗？你啥毛病啊？你就跟一个渣男分手3次了，你还挽回呢？还要回头啊？没有意义吧？你这个老板总是这个老板，你总是这个你们俩都不变的话，那个矛盾永远都不会消失。那还回去干什么呀？你不要再搞了，你就做你现在新的事儿啊。是，但因为我当时我就没想通的是，为什么这个老板要反反复复的叫我回去。然后我自己其实我冷静下来思考，我觉得可能是因为他目前的阶段可能没有遇到比我性价比更高的员工，或者是没有，他可能就觉得你八字挺合。这样子啊？有什么呢？你有什么呀，小姐？可能我有一个猜测是觉得可能他以前接触过的人，因为销售这方面，因为这个老板因为疑心比较重，所以其实他有点害怕他以前接触过的这种销售总监什么的这类人，然后走了过后带走他的人脉资源什么的。可能他觉得我这个人比较就是走了，然后还没有说把他的公司然后资源啊一些乱嫁接啊或者怎样。小姐大概觉得是这方面吧。你呀，别那么远，就是你不要就是没有那么大个能力，还非要做那么大个思考，好不好？不是你在人家公司待个10几天，你能带走别人啥呀？我想知道，你能带走别人什么？你没有这个能耐，你想啥呢你？老板也不会这么想你，也不会把你往这上面搭，好不好？那可能是我自己想多了。你想太多了呀，你何止是一点，你想多了呀。你好好上班行不行？你好好上班，你做好你自己手头的事儿，你别一天到晚你又不当老板，你要么你就自己出去创业，你不当老板，你天天操那个老板的心干什么？要进入停车监控模式。对，我就发现我自己有
有一个这样的问题，就是我目前就是我总是在工作中的时候，然后就思考，哎，这个公司有什么问题，或者我在这个公司能不能发展的长远。小姐，你要么你就去创业，对不对？什么东西都你说了算，你自己一个人起盘就完了噻。其实我是想创业，那你就去创，你别琢磨，好不好？你一年拿几个钱？我目前的话是20到30个 W。你一年拿这个钱，对吧？你拿这个钱是让你过去打工的，不是让你过去指点江山的，好不好？对对对。你到任何一个公司，请你收敛住你自己想要指点江山的那个心，因为不是你的江山啊。然后我就想问一下曲曲，然后对我未来这方面的事业有没有什么好的建议？因为我目前做的是工作类型都是这种销售类型的，然后其实主要也是做这种比如说营销总监上面靠。但其实我发现这个工作类型的话，它的收入是有天花板的。其实我个人我是很喜欢这种就是在服装穿搭啊，或者是美妆方面啊这方面，其实我个人是特别想往这方面去发展，还有我自己这么多年，然后我是觉得我这方面有一定的优势，但是我就是说没在这方面拿到过结果，所以我就想说对我有没有什么好的建议，或者还是说我只是就是努力做好我现在的这个工作就可以了？你啥时候能够学明白一件事儿？就是怎么给别人提供价值，完了以后再提要求。你什么时候能学明白这件事儿？你不要自己想着搞穿搭不用考虑客户诉求的吗？你在工作上有工作上的老板，在生意上有生意上的客户，任何时候呢，搞明白自己的位置很重要。你不搞明白自己的位置，你干什么事儿你都干不明白。行，我大概了解了。好吧。就这样啊。好，好，谢谢。你跟那些就是一把年纪觉得自己怀才不遇的男的有什么区别呢？没有区别。什么时候轮到你挑老板的毛病了？这是哪里来的习惯呢？干活干了没几天还挑起人家什么家族企业的毛病来了？人家自己的企业，人家爱给谁管给谁管，爱给谁搞给谁搞，这真的是，哎，我的妈呀！这是在什么专业里边学的啊？挑老板的毛病啊？什么专业里边让你们学着挑老板的毛病了？我真的是服了。位置啊，任何时候看明白自己的位置啊。话语权是从哪里来的？话语权是因为你给别人提供了价值，你才会有话语权，明白吗？你如果没有给别人提供足量的价值，你没有话语权。你有任何的想法，一定要在你给别人提供了足量的价值之后，再拿出来说，你的想法才有提出来的必要，才会有被看见、被重视的可能。别自己一天到晚的你们要想那样的话，就自己去创业，对吧？你自己的事你自己说了算，别人也不干涉你，别人也不管你，不一定，说不定你还挺适合自己搞个盘子的，自负盈亏嘛，对吧？自负盈亏啊，也别想那些有的没的了。这要是我公司的员工，我跟你们讲，虽然说我不会啊，我遇到司机我会自我 CPU， 但是我公司里边要是什么营销岗、销售岗或者什么这种岗的人，要是质疑我的1、2、3、4、5，我跟你讲，那我要跳脚的，我跟你说，那我绝对是要跳脚的。什么情况啊？谁的公司啊？这到底是啊？他指点江山，他没搞明白谁的江山，他去跟别人隔壁家里指导江山去了。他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怕走丢的宝宝啊，怕错过我们直播的宝宝，想要预约连麦的宝宝，想要跟我们有任何的联系的宝宝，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
给你们告诉你们怎么找到我们大本营。为什么司机？我对司机很宽松，是这样的啊，在我的认知里头，越是一个就是但凡他不参与经营管理的角色，我都可以很宽松。只要他这个位置不参与经营管理，他只涉及到执行，他只涉及到一个基本的执行层面，不涉及动脑子的层面，我都很宽松知道吧？我都是很宽松的。如果说这个人他起到的就是一个这种他的可替代性越强，我就会越宽松，是这样的。在我的管理体系里面是这样，可替代性越强的人，我就会对他越宽松。这个人他越是可替代性不强，比如说我一旦把他我把他安插到什么位置之后呢，这个位置我不愿意随便动，那么我对这个人就会严格，是这样的。但如果这个人随便反正谁来干都大差不差就是给我的生活就是提供不了上下差不了几分的这种，我就很宽松，我就是非常非常宽松绝对是可以无所谓主打就是无所谓。但凡参与到经营管理了，且我把这个人培养好了以后，我认为我不希望这个位置发生很大的动摇，那么我就不允许别人质疑我，是这样的。我在这个点上我就会非常的强势。我说过了的，我认为一个公司的老板最重要的在于什么？最重要的在于凝聚力，他的信心、凝聚力、价值观构建。最重要的是我往哪个方向指，别人就能往哪个方向打，这个是一个公司的老板最重要的职能。公司的老板的职能不在于做出正确决策，我不认为一个公司的老板他一定每一次都是做出正确决策，我不认为。我认为一个公司老板最重要的职能是在于他能够让所有的人拧成一股绳，往一个方向打，往一个方向走。因为只有这样，你在不断的试错的过程当中才能随时刹车，随时掉头。明白我意思吗？因为不犯错是不可能的，不试错是不可能的。任何一件事儿，当我没有看到数据之前，我是给不出客观结论的。就所有的事情在我这里，我要看到数据才能有客观结论。在没有看到数据之前，我认为我的想法也是理想化，我员工的想法也是理想化，我们都是理想化的想法。我一定要先干完了看到数据，我才知道这个事儿该干不该干，或者说能干到什么地步。但是最重要的是在于我说往哪走他就往哪走，这样的话我试完了不节约时间，节约精力，知道吧？不能说我说搞完这以后，然后所有的人你看吧，我们之前说那样吧，你就闭嘴，知道吧？就他妈闭嘴别这样那样这样的，我说了就完事儿，就错了就错了就赶紧掉头，赶紧刹车就完事儿，就是这个意思啊。来下一个。Hello， 你好。Hello， 你好，曲曲。哎，你说。很高兴认识你，就真的是认识你认识太迟了，之前人生都稀巴烂，然后现在因为了解你，然后看了你的书，然后觉得你的努力、你的善良、你的正能量，还有你的笑声，真的很治愈人，所以你就是光。今天我有3个问题。那我的基本盘是37岁，2020年扯了快乐症，有个粉娃跟我在5、6线的小城市，颜值大概6到7分，在体制内工作，然后有自己的小副业，大概年入有20这样，然后固定资产200左右。那现有一个男嘉宾，他扯了快乐症，目前认识3个多月，比我大11岁。那个子只有160这样，颜值4分，有一个男宝一个女宝，然后是一个企业的老总，某度上可以查他的年收入，就是他企业的年收入大概3到5个小目标这样。具体收入不详，我觉得可能是有水分。刚接触的时候，有个微秀光环，然后给很热情的情绪价值，然后画大饼，说买车买房会娶我。那我之前是不会向男人索取物质的那种恋爱脑，也没有遇见过，除了你之外没有遇见过这么大的大佬。然后所以在他买礼物和红包
2万的付出啊，2W 的付出的情况下就发生了，然后之后可能我给的情绪价值也是错误的吧，然后之后他就比较冷淡了，然后付出也少，聊天频率也少，然后我就找了一个理由给他提了一个10W 的口，然后他就找什么压力大呀，说分期1个月给1W， 然后给了1个月之后也不主动给了，然后我又开口了，然后他就给了一个5K，然后我就觉得这么抠嘛，然后也没有想要相处下去，然后就断联，没有理他，没有联系他，没有主动的联系他，然后大概1个星期左右，他就给我发了一张他在应酬的照片，然后现在发了照片之后我也没有理他，那现在处于断联10天的状态，然后我知道他有一个长期固定的女友，但女方是在围城内的，天哪，比我大概，那女方长相大概5、6分吧，但她价值高，是一个中苹果。男嘉宾当时为了追我就跟他分了，之后跟我在一起1个月左右又在一起了，应该是有利益上的牵扯，然后侧面了解过这男嘉宾也比较小气，然后给这个姐姐大概每个月也就几 K， 他还是多偶男，然后我现在也不懂得有没有跟他相处的必要，然后之前我其实有就是很傻吧，有想过可能会不会有可能走分裂，那现在觉得好像也比较稀烂，我想问区区意见。你这个故事属于是稀巴烂开会是吧？稀巴烂都坐一块了，稀巴烂开会，你这属于是啊？你说有没有必要啊？爱在一兜子怪，我们武汉话说的，爱在一兜子怪，是不是？就是这个人，他已经就是没有什么可说的了呀，啊，没有什么，他是个啥，你知道吗？他是那种还要靠女人拓江山的那种多偶丑男的。妈呀，求求了我，你干嘛呢？别搞了行不行？别搞了，咱也不差点什么，你就换一个好吧？好，因为我在事业上有点想提升，他身边会有一些资源。哎呀，他能给你个屁的资源？他都是从女的身上搞资源的人。好，妈呀！我跟你说，这男的呀，从小到大呀，他就是因为他的个子啊、样貌啊，完全没有任何优势，所以他所有的精力都用来修炼自己的这了，知道吧？他所有的精力都放在怎么搞你们这些女的身上了。明白。妈呀！还有啊，你们这个逻辑啊，就是你们老是干些逻辑不闭环的事儿，知道吧？就是这个男的很冷淡了，这个男的对我也不咋地了，然后我就给他开了个10个 W 的口，不是这个因为是怎么引发这个所以的呢？一个人，我们不谈这个男的，我们谈任意一个男的，他一个 anybody 啊，任意一个男的，在一个人跟你之间要冷淡了、不搭理了、爱搭不理了，这情况下，为什么咱们要去开一个10个 W 的口？就是这两件事，他为什么会联系到一块儿呢？如果一个人他对你很热情、很喜欢，对吧？很黏糊，哎，你说我借着他这个劲儿，我让他付出，对吧？是这么个逻辑。他也不想搭理我，也不想找我，我还想就着这段关系，但是我就是觉得他不搭理我，所以我去开个10个 W 的口。不是这件事它是怎么发生的呢？他逻辑他这个逻辑闭不闭得了环呢？就觉得不能下去就要点米吧。那都这样了，他凭啥给你米呀？不能下去，他不能直接把你踹了吗？所以就脑袋是这样子。对，你们做的事儿它不合理，明白吗？就是你不是跟这个男的没关系，就任何一个男的都是这样的。人家已经要拜拜了，你还在想着怎么要搞点米，这个男的本来就不喜欢你，他对你就是本来就是可有可无，随时随地可以扔掉，你还要找他再要，他怎么要得出来呢？明白了。那第二个问题就是我以前也一直想走雄竞嘛，但是因为毕业于一般专科，然后读了一个付费的本科，原生家庭也一般，然后自己其实很努力，心理承受能力也很强，一直就觉得自己可能是认知比较低吧，然后才目前发展成这不上不下的状态，然后之前也有点讨好型人格、圣母心，那现在的主业是在
emo 院里面编制内的，然后到手年入也就 4W， 副业有做emo美啊、餐饮啊，因为主业工作性质大部分都是精力都花在上面了，因为很忙嘛，所以没有办法投入全身心的时间去做别的。所以以前也一直有想去大城市发展，那现在又觉得自己年龄太大了，然后又有娃的牵绊，那娃之前是就完全跟他之前的那个就完全不管他，然后就很依赖我嘛。那现在看了你的书，有点萌生做自媒体的想法，然后想做健康减肥的主题，自己平时有健身，然后有做餐饮，说这个会适合吗？你想做呢，你就做做看，好不好？不要问我会不会适不适合，小姐啊，不花钱的事儿咱们可以多试试，你说呢？试完了不就知道你适不适合了吗？反正又不用你投入。好。那第3个问题就是我的粉娃嘛，现在12岁，目前小学6年级，很早熟，因为家庭关系非常早熟，情商也很高，很聪明，生活自理能力非常强。那长得不是很漂亮，学习成绩不管的时候呢，在中上，然后管一管可以冲到前班前3到5这样子。他有学钢琴10级了，然后钢琴老师是省会的老师，然后级别还可以。他也建议让孩子去走钢琴的专业，那也就是从初2开始就可能就会离开我去别的城市。那也想听一下曲月意见，建不建议他走专业这条路线？走专业是不是为了上大学的时候减分儿？不是，就是想这个发展会不会更好？因为现在孩子很卷嘛。不是的，你听我讲，我的问题我不是有目的的吗？大姐，就是如果学这个专业是为了上学减分，咱就去，不是说为了搞这个专业啊，好不好？不要想着说我未来走这个专业路线，不是这样的。我学这个专业只是为了我高考或者干嘛，我能够拿艺术特长减分，这样可以。这个事儿就很明确，懂吗？不是说为了去未来去从事这个专业啊，好不好？艺术不适合普通人，就是很普通的人家去从事啊。好的，我明白了，我懂了。好，谢谢你。好，就这样，拜拜。拜拜。哎，你们真的是太差了，你们还不如我那个50岁的阿姨呢。我家50岁的阿姨找的男的都不止跟他给这么点儿。哎呀，真的，我50岁的阿姨，人家的男朋友也每个月跟他补贴好几千万把。你们怎么回事啊？真的，我50岁的阿姨自己就干个2000块钱的收入，她还能找个男朋友给她补贴大几千万把呢。你们这连我们家50岁的阿姨都不如，这找些男的，我们阿姨找的叔叔都挺有看相的，你们这男的又没看相，是不是没看相？1.6米的个子，是吧？1.6米的个子，你说他能好看到哪儿去？他这是帅到天了，我也不信，对吧？你这，哎呀，我这听着难受，你们这太难受了，你们这一天天的整的我。不是我们家做饭的阿姨，是我就是喊阿姨的一个阿姨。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大家一定要找到我们的大本营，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们的直播啊！也可以进行预约连麦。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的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边告诉大家怎么能够找到我们的大本营。好吧，来下一个。你好，曲曲。哎 ，Hello， 你好。你说。刚才讲了我是得了快乐症嘛，
你说。然后中间产生了一段稀巴烂的关系，然后我们经常就是分分合合。在其中一次分手的时候，遇到了一个精英男，30未婚，然后他年疏我直吧，沟通挺顺畅的，也挺喜欢的。然后但当时有那个前男友来纠缠，就哎呀，从我手机里面看。没有，我们的阿姨不是受我熏陶，你别乱说，跟我没半毛钱的关系，是受我妈熏陶。我妈受完我的熏陶，就是熏陶她边上的，不是受我熏陶，一点不赖我。Hello， 你好。你好。喂，你好，曲曲，现在能听清吗？可以，你说。我想咨询一下，走正常婚恋关系的话，职业路线怎么规划？就我基本盘今年25，长相6，普通2本学历，在2线城市体制内是合同工，年收大概是6个 W， 存款几个 W。然后和男嘉宾是学生时代网恋到现空，已经谈了3年，10点半和谐，情绪也和谐，然后我们预计是2年以后进围城的。他经济大权，愿意上交，不想深求啊。我现在对工作方面有一些困惑，因为男嘉宾本人比较上进，我的性格比较躺平，而且以后是远嫁，如果远嫁的话，就面临到我要换工作的问题。我有过2份工作经历，一份是销售，让我的精神比较内耗，我身体也接受不了。对，1个月病了3次的这种，然后现在这一份体制内的工作是小文员，我感觉有一点会 get 不到跨2个阶层领导跟我交代的工作任务重点，就会有时候他一个要求反复跟我说2到3次，会让我觉得自己有点蠢。我会想问一下，怎么提高我的沟通和理解能力的方面。然后就是如果我之后要换工作的话，我认为考试这个方法，因为我自己是2本，虽然我已经考了2-3年了，但我觉得我不是这个能在考试上面考得过别人的人，也没有毅力可以坚持一天刷题7-8个小时。所以我没有进过面试，我觉得这条路可能走不通。然后另外一个方面就是去企业做文员，然后销售我是做不了，我现在目前拿到的 offer 就只有几 K 的文员，然后销售，或者就是因为我有过家教的经历，就是陪小学的那种的，还有这种住家陪伴教育的这种，但是这种就是需要跟外界断联，我就怕就除了年龄增长，我又跟外面没有什么学习机会，然后会耽误我自己的学习的能力。所以我想问的是，就第一个考试我还坚持考吗？第二个就如果想要转去做学前的求的那种教育行业，有没有能让我长期提升的公司和职位？第三，如果没有的话，根据我这个性格和想躺平的能力的话，职业规划应该怎么规划？我总结一下你啊，你就是考试考不过，销售销不动，领导的话听不懂，你主打就是不适合干任何事儿，适合在家躺着，你就放弃。我对你的建议就是放弃规划，好不好？放弃规划等于放弃内耗啊！我建议你早点结婚，早点带球，进入到这个相夫教子的这个路径里头。也许在家里学学种花，学学做饭，也许你还能行。我之前也觉得是这样，但是我男嘉宾的条件没有到那种年收几百个 W 能让我在家躺平。不，你的年收也就很低了，就你这个年收不需要男嘉宾几百个年收，好吧？就大可不必，你几百个年收的男嘉宾放你手上不属于砸手里了，他有什么用呢？没有意义啊！你1年挣6个 W 就行了的人，你干嘛要要求男嘉宾？你男嘉宾只要他能挣16个。有6个能规划到你这儿，我觉得就够了呀。我的男嘉宾现在目前收入有20个。你看，完全覆盖，对不对？完全覆盖，我觉得可以了，我觉得很好了。你们就早点结婚，好不好？早点让你过上这个就是退休的阿姨的生活，我觉得挺适合你的。我不是跟你开玩笑的，每个人的生命轨迹是不一样的，知道吧？
就现在有个问题，就是我提出来让他们家给20个 W 的彩礼，因为他们家是单亲，然后没有办法负担。现在在1线城市只有一个价值500 W 的房产，就是说他们家给5金能让我嫁进去住进他们家的房子，但是彩礼他们家给不到，就是说需要男嘉宾通过工作去攒，所以我们得2年之后才。我是建议你别让他攒了，等他攒到了，万一人跑了咋办呢？你这到时候你的生活来源都没有了。我建议你现在立刻马上能结就结，真的。人家现在能拿出来的诚意就都拿出来，让他把所有的存款给你，然后把收入上交，你就完美了，你的人生就非常完美了。他没什么存款，那就收入上交嘛，以后就是工资卡都交给你嘛，你管家就完了嘛，你管着这些事儿，虽然钱不多，对不对？但是总比你挣得多。他经济愿意上交，但是不想深求。哎，这个事儿以后再说嘛，好吧？你先把你这个铁饭碗保住，懂吗？我自己的工作如果要结婚就得换到他们城市去，还得你别了，你不用工作，你除了你就不用，你工不工作的那都是个摆设，你工不工作那不就是个摆设吗？你的工作真的是在创造价值吗？没有，就是对呀，你看我是不是我一下子帮你们透过现象看本质，知道吧？你们不要，你不适合啊，你脑子里就没有长那个卷的那根弦，咱们就是说放弃。因为起码来讲的话，可以自我接纳、自洽、开心就完了，对不对？不要想那么多，每天就是傻乐呵，挺好的。我自己过可以，但是我男嘉宾很卷，他老是卷我。你让他卷他的，懂不懂？反正你能把他 hold 住就行了啊。好吧。行。好的。好，就这样啊。好，拜拜。我跟你们讲，真的，我表妹也是这样的，就是我表妹也是那种啥活干不了一点儿，但是呢，她还能在家里琢磨小龙虾怎么做。她呢，就是那种她老公也好呀，是吧？她的这个婆婆也好呀，反正呢，就是米都给她，反正没多少，可能就几 K 万把，但她自己呢，主打就是确实是啥事儿干不了，然后他就是那种每天还过挺开心的，他是我们家那个穷游大队的队长，知道吧？因为我妈不是喜欢穷游嘛，我妈天天喜欢穷游，然后呢，我妈就跟他妈，然后她跟几个阿姨们，知道吧？然后我妹妹呢，她也不干啥活，她就拿着她婆婆给她的资助，她老公跟她婆婆给她的资助，没多少钱，反正每天她就当我妈他们那个旅游团的那个团长，真的。我跟你讲真心话，原来你知道吧？原来我说，我说要不我说你出去找点工作吧。你知道我妹妹跟我说什么？她婆婆当时1个月好像是跟她给6000还是多少吧？我妹妹当时跟我说了一句话，给我整的，直接给我整闭麦了，知道吧？我自从那以后，我再也没有跟她在这个事情上进行交流过，因为我听完她说那句话，我觉得我狭隘了。我真的觉得我狭隘了，我觉得为什么我要跟他聊这个天呢？当时我说你要不出去找个工作吧，我说你出去找点活。你知道我妹妹说啥吗？我上哪里能找到一个月赚6000的工作啊？真的，我跟你们说，一个家族呀，主打就是个能量守恒。我真的不骗你们，我不是我帮不帮他的问题。他跟我说这句话，我耶，你们告诉我，是他跟我说这句话，我当时我的脑子里还有没有词儿？就是你明白吗？他是跟我不在一个次元，你懂不懂？就当他说出这句话的时候，他跟我压根就不在一个次元。你说我们怎么对话？我们没有对话的这个空间跟余地啊。他跟我压根不在一个次元，他说的这句话已经不是我跟他讲道理的问题了，你明白吗？就当他跟我说出这句，我上哪里能找到一个月能挣6000的工作？就是这句话，你已经我没有办法跟他掰扯，我掰扯就显得我也很愚蠢，对不对？我怎么跟他掰扯呢？所以你们明白吗？就是在那一刻，我感受到的不是说我妹妹有多么懒或者怎么样，我觉得不是。而是在那一刻，我发现我自己格局小了，我真的觉得我自己格局小了，懂不懂啊？那
那个时候我总觉得全世界的人都应该跟我一样啊，要努力，要上进，要这要那。但是在那一刻，当他跟我说这句话的时候，我那一刻我打心里的，我不是觉得哎呀你怎么这么不上进，你怎么不是，在那一刻我打心里的觉得，这个我这么多年我还没活通透，真的我没活通透。我当时就想，哎呀，他这样一个人，他能有什么样的一个对物质的要求呢？你们明白我意思吗？就是他认为他挣不到6000块，那你说他认为他挣不到6000块，是不是说明6000块能够给他带来的生活幸福指数是很高的，对不对？他是因为这个6000块能够满足他的幸福，所以他才会跟我说我怎么找得到挣6000块的工作呢？对不对？他认为如果让他去找一个挣6000块的工作，就已经能把他累得半死了，觉得他觉得那个就是不值当，而且他也找不着，他认为他也干不了。所以事实是到今天为止，我妹妹作为我们家这个穷游团队团长，她很开心啊。你知道我每次看到我妹妹的时候，她每天就带着我爸带着我妈呀找各种各样的团购，就是各种各地方去薅羊毛，知道？我妈每天很开心。我跟你讲，我妈是那种什么人呢？我要是给她买很贵的东西，她就会很不高兴。我带她去澳门买衣服，她会在买衣服的过程当中跟我两个吵起来，懂吗？她会跟我干架的，因为她会觉得你为什么要买这种东西，就是她会因为这件事而跟我非常的不爽。如果说我要让她去搞个豪华一点的什么，她就会觉得很难受，她很难受。所以说现在好了，这家里有一个是吧，我妹妹又年轻，对不对？什么电子产品她也玩得明白，什么点评啊这那的她什么都会，她天天能带着我妈就是过他们那个这个目光所及之处，她觉得很轻松很愉悦的这个生活。所以这难道不是一种活法吗？事实是我妹妹现在确实很快乐，我一点不觉得她不快乐，我一点也不觉得她在生活上有什么压力，对吧？我反正无所谓，我手松嘛，我跟她给点红包干嘛的，这个对我来说也没压力。她现在过得很快乐，她还能带着我妈到处玩，你说是不是很高兴？她不是我亲妹妹，她是我表妹。所以我是想告诉你们，这个姑娘跟我在连麦的时候，我真的不是在跟她开玩笑的，我也不是在嘲讽，我没有任何，我是真的觉得其实一个人有一个人的活法，对吧？他为什么会跟我说可是我那个男朋友没有那种1年几百万什么的，他是被我们直播里头的故事反而带跑偏了，懂吗？他是被不符合他那个次元的故事带跑偏了，明不明白？其实他有他那个次元的生活，他那个次元的生活就是他只需要1年挣6万，其实他就已经把自己的生活安排明白了。所以说他不需要一个几百万的老公，他不应该跟我们直播间的故事产生关联，他不应该在我们的直播间的故事里头去找他的生活目标跟方向，没有意义。我们就不在一个次元，我们就是有次元壁，明白了吗？所以说你就享受当下，对不对？赶紧把你这个老公搞定就完事儿啊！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没有加粉丝牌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我们的直播是365天都是在这3个时间段定时定点开播。如果没有看到我，一定是因为这个号出问题了，所以大家一定要找到我们大本营啊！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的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告诉大家怎么找到我们的大本营啊！来下一个。Hello， 你好。就是我看了你非常等一下，然后就是之前我以为我 Hello， 你重新说一下，宝宝。好，你好，就是我看了您3个月，一直之前就是觉得可能我永远都连不上这个麦的，但是突然出现了一个情况，我就是比较着急，我就直接说重点了，就是我的基本盘是我今年30岁，然后2线城市，颜值身材7、8分，收入是体制内每个月6K，但是偶尔直播副业的话能够有4到8K 的进账，然后学历是211本科，扯证过，有篮球，父母是苹果，本人也有小光环，性格双商呢也都还不错。
资产因为扯证的原因都划到了父母名下，然后也比较注重另外的保养修复，目前存款就比较少。男方情况是23岁，初中学历，收入不稳定，但年入是50到500个，农村家庭，有弟弟妹妹，某密货币和上资源的行业，我不知道算不算灰产。我的问题就是这个00年的弟弟和我是王某恋，见面后男方就毅然从深圳到我的城市一起生活，在一起1年付出60个证的钱大部分都会给我，因为我是他能遇到最天花板存在的女孩子，所以男方从一开始都是以要和我进入围城然后带球为目标付出的，也是这样和周围的家人朋友讲的。然后双方的10点半和情绪价值非常非常和谐，10点半由本人主导较多，效果也比较好。然后因为工作原因，他即将有大的一个收入，所以就回深圳工作，每周末回来陪我。本来因为意外带球，对方想要年底就加快进婚恋，但是这周发现没有保住以后，对方在几个小时之前突然表示查到了我的信息，就是有扯过证和篮球这件事，表示他农村家庭的家族不能接受，他妈妈知道后有比较反对，从很喜欢我认可我变成觉得我骗无知少年，男方也表示不能接受篮球，提出分手，但是因为这3个价值都比较拉满，我还不想放弃，因为贾秋也觉得他应该有所补偿，所以想要先挽回，让他继续付出，我应该怎么做？或者是我应该下周去深圳找他吗？这个就是我的问题。你应该后撤，你怎么能应该反扑呢？你这一反扑的话，他一点胜负欲都没有了。你这个事儿唯一还能扳回来的唯一行动路径就是直接断联后撤。就是我不要再跟他有任何联系。断联后撤，如果他来反扑，那么你们2个人就因为你会有谈判空间。如果你现在反扑，那么这个男的他内心当中只会觉得他赢了。好。因为因为我给他的情绪价值其实算是很高，他也非常非常的就是挺在乎，但是我就没想到他为什么能够突然间有这么大的情绪转变，我就有一点想不通。你在搞笑吗？有点不能自洽了。你在搞笑吗？你前面没告诉他这些1、2、3、4、5，当他知道这个事儿，他不就得是这个情况吗？他应该怎么样呢？我本来就是想，就可能就是说是后面一点告诉他，不重要。你是怎么想的是你的想法，你有你的想法，人家有人家的想法呀。你这话说的，其实他前面不知道，他以为你是单身，他也不知道你有球。现在人家知道了，人家知道你有球了，怎么着呢？一点情绪不能有毛病吧？好的。那还有一个就是一个小插曲、小问题，就是我的前任也是，就是对我也还就比较有留恋，但是他现在有点断联。然后其实我是有2个篮球，有一个分给他，然后因为2个球的原因，就是因为他爸妈也还是就是觉得我挺好的，但是是因为他的问题我们分开的，我离开的。那我需要就是再去和前任有联系吗？他条件很好吗？也好，他条件很好，就我和他条件都也挺好。你跟他联系有没有好处？有好处你就联系，没好处你有啥联系的呢？那如果他就是之前都会有回复，现在没有回复，就是因为他现在身边是有人，对吧？没回复那就是不想跟你联系，那你还联系个毛线呢？但是他父母和他他还是偶尔就是半夜可能会突然发个什么给我或怎么样的。半夜发个什么给你？喝多了给你发个消息怎么着呢？不行，还半夜发点什么给你，就证明什么啦？多大的人了呀，跟我聊这天儿。好，行，我就先过好自己的生活。好，谢谢。好，就这样，拜拜。怎么挂呀？男的大半夜的给你们发消息，他不就是发 S， 是不是？他半夜发 S 了的，他是不是半夜发 S 了？我跟你们说了的，想让一个男人回头不要太容易哦，是吧？想让一个男人回头不要太容易哦。你们只需要等着，然后呢，在你的圈圈里边，突然之间秀了一下你最近的耀眼光环、耀眼结果，或者秀了一个耀眼的黑丝加美腿，对吧？男人啊，
我跟你们讲，就是说，你们之所以盘不明白这个玩意儿，就是把男人这个生物啊想的太严肃了，知道吗？就是把男人这个物种啊想的太复杂了。我告诉你们，包括男人搞不定女人其实是一样的，男人搞不定女人是因为他把这个女的想的太矜持了，想的太神圣了，对不对？对不对？女人对男人是一样的呀。你们之所以玩不明白这个游戏，就是因为你把这个男的想的太是那么回事了，太正人君子了，太复杂了。你老是要盘一下他怎么想的呀，他什么结构啊，他到底是为什么这为什么那呀，你需要吗？我告诉你们，大道至简，知道吧？大道至简，人跟人之间它是存在着很多共性的。把人性玩明白的底层逻辑是什么？底层逻辑是在于以不变应万变，找到人的共性，然后在共性上面去研究下功夫，而不是去攻破人的个性。你们喜欢把一个人想得很复杂，对吧？用无数种复杂的方式去解题，就是因为你们在思考一个人的个性。你们如果要去思考一个人的个性，我告诉你，你是什么？你是超级大家呀！啊，你是如同神一般的是吧？能够看透每一个人的个性，能够根据每一个人的个性给出个性化的解题方式。我告诉你们，不对，不对，真正的就是能够快速拿结果，能够把人性理解得非常透彻，且能够把男女之间的事儿或者把人际关系之间的事儿玩得明明白白的人，他都是看共性不看个性的，知道吗？用共性形成自己的惯性打法。我告诉你们，但凡他是个男的就是说不说10个有9个10个有9个半都吃这套，你就用10个有9个半都吃的那一套去打，对不对？你老是想把它归为那个 0.5 的那一类干什么呢？你老想把这个男的归为那个 0.5 的那一类，你老想在他身上那个 0.5 上找发力点，你说你那个发的那个力发的明白不？对吧？哎呀，这个男人喜欢什么唐诗，那个男人喜欢宋词这个男人喜欢高尔夫啊，那个男人喜欢金融，这个男人喜欢军事。你天天琢磨这个干啥呀？你累不累呀？有这个时间精力，不如琢磨自个儿。所有的男人都好 S 对不对？所有的男人不是喜欢这，就是不是喜欢前面，就是喜欢后面，对吧？他总在好一头这就是共性，对吧？所有的男人他都会在半夜睡不着的时候，看到一个女的发了这个东西，他就心动，他就颤抖，这是所有的男的都这样，对吧？那不就结了吗？你还是要研究什么？你还是要琢磨什么？有的时候不是说这样子，不是说让别人长不长则，明白吗？而是什么？而是我知道这个人可以被我调动情绪，可以被我拨动心弦，那就行了，对不对？你们有的时候啊做了很多复杂的动作，你比如说你像刚刚这个女生，我要怎么挽回？我要去找他吗？我这个那个，你的这种动作呢，都是在表现自己的卑微，对吧？但是呢，你还不知道这个男的他吃不吃你卑微这套。卑微这个东西它是风险性很大的，你们把这个动作搞复杂了，其实你是在做一个风险系数很大且结果不确定的动作。你不能确定你找他的结果，很有可能你一找他这事儿就彻底崩了，对吧？你们要用所有的一贯的方式方法去对待每一个人，只要是这个人因为你的硬性指标他后撤了，那么你能通过拉情绪给他拉回来吗？不能。为什么？你们记住了，任何一个人，这个世界上的任何一个人，我现在跟你们讲的每一句话都是共性啊！我现在跟你们讲的每一句话都是共性，人性底色的共性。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一个人会因为同情爱上了一个人，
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一个人会因为怜悯爱上另一个人，明白吗？所以你们所有的动作其实无非是想要激发对方的这种愧疚也好呀，保护欲也好呀，对吧？你们所有的这种反扑动作并不是在激发一个人的爱，对吧？所以你要明白，你这个动作的底色它其实是不吻合人性的一个底色，因为它是因为你的硬性指标后撤的，它不是因为你对他脾气不好了，它不是因为你原来舔他现在不舔他了，懂不懂？它不是因为他对你很好，你跟别的男的聊1、2、3、4、5了，对吧？这些东西是什么？这些东西是情感上情绪上的东西啊，他后撤了，他说他要跟你拜拜了，这种时候你说我去把情绪找补回来，对吧？因为什么呢？因为他本来就是因为情绪上发生的问题，但是现在不是哦，它是因为你的硬性指标发生的问题，硬实力有问题，它是因为你的硬框架有问题。你能够通过可怜扮可怜你能够通过去求他能改变你硬性指标上的缺陷吗？不可以。所以我跟大家讲叫什么呢？就是不能够改变的东西我们一定要放弃思考，放弃挣扎。因为对方是因为我的硬指标有问题，那我挣扎起来有什么意义？因为这个东西是我无法改变的，我的年龄不可改，我的婚史不可改，我的球塞不回去，对吧？所以这种时候我就不要再做这些无谓的动作了。为什么我告诉他，我说你直接后撤就完事儿？因为你的一线生机它是在这个地方的，你的一线生机是在于什么呢？是在于你要做出这个人意料之外的动作。你的动作的目的是在于让这个人他的预期更改，你是要让他的预期破碎。因为他的预期一破碎的时候，他就会有情绪。我前面跟你讲的硬性指标是什么？是理性，懂吧？但是呢，本来它是理性，你回头去补情绪，其实你没有办法摧毁他的理性，他已经理性了，你没有办法通过你的情绪去摧毁他的理性。但是你怎么能够摧毁他的理性？你首先第一件事是要让他预期落空，他的预期破碎，对不对？他一定会有他的预期，就如同你有你的预期，是吧？他在后撤，他在跟你说分手的时候，他的预期是什么？你首先要想这个问题，他的预期一定是你会反扑，你会求和，对吧？虽然他不一定想让你求和，他也不一定想跟你复合，但是他起码有一个预期是在于你会求和。他一定不能接受他的预期碎了，对不对？说我怎么这女的不求和呀，对吧？你在想，我对她这么好，我给她花米，而且她还有娃，她还有婚史，我跟她说这个1、2、3、4、5之后，她的反应不对呀，她的反应不应该是来哭着求我和好吗？对不对？她是不是应该有这个预期？所以你们要让对方在这一瞬间的动作是什么？是理性崩塌，情绪上升。他只有在情绪上升之后，他才会动作变形，明白了吧？我们常常讲动作变形，我们时时刻刻要让自己处在理性状态，是为了让我的动作不变形。但是当我想要让对方去朝着我想要的方向走的时候，一定是让他放弃理性，然后激发他的情绪，最后让他动作变形。明白了吗？当他动作变形的时候，我就有机会了，是不是？因为他动作一变形的时候，他已经不知道自己的目标在哪了。他原来的理性是我不可能跟你这种女的在一起，你是什么条件，我什么条件，我凭什么，对吧？这都是理性得出的结论嘛。他只有在动作变形的时候，他会跟自己开始洗脑。他会怎么洗脑？告诉你，好吧，我告诉你他会怎么洗脑。他就会跟自己说，其实
其实这个女的对我很好呀，我们两个人在一起相处的时候很愉快呀。而且之前我没有查这些事儿的时候，其实我们两个人相处是很好的呀。明白吗？他在想，哦，他就走了，他就后撤了，那是因为他不缺我这样的男人啊。像他这么好的女生，他为什么会说？因为他想像他这么，对吧？10点半又好，情绪价值又好，其实像他这样的女生，她要找一个男的，她随时随地都能找得到的呀，对不对？那现在他不找我了，他立刻他就去找别人了。其实我在这段关系里，我又损失了什么呢？他有那个球，他也没让我养啊。明白吧？他就会开始自己跟自己说，哎呀，他又不要我负责，我也没有什么压力啊。我跟他在一起的时候，其实我都是既得利者呀，我得到的都是他的情绪价值，我得到了他的美貌，他的身体，我得到了他的一切呀。他所有的那些减分的东西都跟我没有关系啊。懂了没有？是这样的。所以说你们要知道这个路径，所以我跟你们讲的东西啊，是全部都是基于共性的逻辑。每一个人他都会经历这样的思想波动跟这个阶段，对吧？告诉你们为什么我跟你们讲，第一件事就是要把自己的预期放对。预期放不对的时候啊，你后面很容易发生各种各样的错乱，动作变形。预期一破，动作就变形。所以我们任何时候首先要把自己的预期要放对，但是呢，我们要想办法让他把预期放错位置，这样才行，知道吧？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我们一年都是这3个时间段开播，如果没有看到我，说明这个号被封了啊，所以大家一定要找到我们大本营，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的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告诉大家怎么找到我们的大本营，好不好？我跟你们说，你们按照我的方式方法来，是基于人性的共性在考量的。如果按照你们那个方式方法来，我跟你们说，就算他短暂的愿意跟你和好那么一下，还是还原到本源逻辑上，底层逻辑上，你要记住了今天曲曲跟你们讲的这句话，没有任何一个人会因为同情你、怜悯你、爱上你。你们永远给我记住这句话，永远记住，就是说他在短暂的跟你和好之后，他所有的这些同情、怜悯只会让他觉得你越来越不值钱，只会让他觉得他越来越高位。因为他同情你、怜悯你，本质上是什么？是在帮扶弱小啊，对不对？他帮扶弱小，他是干嘛？他是觉得他会嫌弃你的，你配不上我，明白吗？来下一个。哎，老师。哎 ，Hello， 你好。那个群宇老师您好，我想简单说一下我的这个情况，也是因为刚结束了一段这个婚恋关系，然后也想就是跟您请教一下这个问题出在哪儿，以及我当下如何走出来做一个更好的选择。可以听得清楚吧？可以。然后我是跟我之前的男朋友是今年6月份刚分手的，然后我说一下我们基本的情况。然后我们当时是考试的时候也是有缘认识，然后我今年是32，他是37，然后我们都是这个工薪阶层，然后这个在1线城市工作，然后都是在体制内，然后男方是博士，我是硕士，然后男方的家庭条件可能比我们家稍微好一些，就是我父母也是这个体制内的工作，他们也是基本上也是差不多门当户对吧。然后但是他这个家庭是属于一个重组家庭，是这样的一个原生家庭，我这边是父母都是原配。然后在这个北京这个敏感嘛，就是他有一套这个500个 W 的房，然后我这边是300 W 的房，是这么一个资产情况。然后我们这个也接触，就是谈了1年半，但是最后在这个备婚期间这个分手的。然后就是有这么几个时间节点，我想跟您先说一下，就是我们俩刚认识那会儿，刚谈对象也就1个来月，然后他那会儿刚买房，然后他妈妈给我妈妈打电话，就说要求我们家也买一套房，
然后我们当时提出就是说可以2家一块合着买，说先让小孩就是好好相处，然后呢，但是他就是说是最好是1家1套房，然后我们也当时就这样就相处了半年，相处了小半年，中间我有发现过他跟其他女生去相亲，就是通过他手机。不要违规啊。OK， 然后这个但是当时因为他妈妈也主动找我，就这个事情就很快也就过去了。过去之后，第一个出现裂痕的点是在当时他买的这个房子刚过户的时候，他想让我给他出装修，然后因为我们当时也没有什么任何这个婚约什么，他让我出装修，然后我就当时有点犹豫，这块也没有及时把资金给到位，他是说要出这个10个 W 的装修，然后当时我就可能有点犹豫，后来他就把他买的这个房子过户之后就租出去了，然后就说是想这个就是说觉得我这个思想跟他不同频，然后也没有就是我们家在这个买房的事情上也没有做出任何实质性的行动，然后他就第一次提出分手了。然后后来我们家也是因为也有购房资格，也就在分开的这段时间也买了房之后，然后他又回来找我了，之后呢，然后因为父母也考虑到年纪比较大了，就想然后能成就尽量成吧，然后这个就到今年的5月份的时候，本来是去订婚，但是我当时就是他其实后来找我的时候，这段时间就对我关系就对我还比较好，然后也是比较尊重我，我们俩之间没有发生过那个什么，因为就是我对这方面对自己有要求嘛，就是我说还是尽量就是订婚之后这种的。你是原厂设置啊？你是原厂设置啊？对。你33岁？32啊。32岁原厂设置。对。接着说，快速啊。然后这个就我们一直到5月份，本来说订婚，但是我当时心里就有点不太有底，就是虽然父母也说了这个彩礼就是10个 W 左右的，然后他们也同意，我就先跟着他去他们家了，就是说也是他让他们家很快就定了这个婚期，定了这个酒店一系列的事情，然后回到我们所在的城市之后，也开始张罗这个婚纱照的事情，然后因为婚纱照2个人意见又不一致，然后我的这边想拍的可能比他想拍的这个照片多了2000多块钱，然后他就2个人开始闹矛盾，然后又在住房的事情上，他想住我的房子作为结婚后的婚房，然后我就觉得也很不合理，我就想住他的。快速提问啊！你已经说了5分钟了，快速提问。然后就一系列的这些问题，最后导致我们俩就分开，然后我就到现在，我有时候觉得可能是我自己的问题，觉得这个就可能是不是有点自私，没有考虑到就是住谁的房子其实都无所谓，然后一句话说问题，不要说你的想法，只说你的问题，好吧？然后我就对这一段感情也一直不知道是什么，就是到底问题出现在哪里，就还觉得可能是自己没有把握好。然后他也对我挺好的，也一直很尊重我。行了，我知道了。他一直追求的什么利益最大化，但是我也没那种思维。不要说了，你说的东西其实都不重要。我告诉你为什么？因为你对男女关系没有认知，你对男女关系没有认知。我告诉你，你们之间也没有感情。他多大？他33。37，他是有感情史的吧？他应该挺多的，是不是？我跟你讲啊，很简单的一个道理啊，它也不是个原厂设置，你懂吗？原厂设置跟原厂设置对话，才会有所谓的纯粹的处于这种叫什么呢？这柏拉图啊！我告诉你，只要这2个人当中有一个人不是原厂设置，那么在你们2个人没有发生任何东西的情况下，这个男的对你就不会有感情。所以他所有跟你这1、2、3、4、5跟你算来算去的，说白了是因为什么？是因为他对你没感情，1毛钱的感情都没有。那这个成年男女之间啊，就我跟你讲这个话都非常可笑，因为你都这么大了，你懂吗？就我不该跟你聊这种天了。但是呢，你到现在为止没有人跟你聊这个天，你永远这个脑子就是个死脑子。就是成年男女之间
是不可能在没有这种身体的关联的情况下面对对方产生真正的感情冲动的。没有这种可能性，只有你会有。为什么？因为你是原厂设置，你原厂设置你就会有，但是对方不可能。所以你们这个事件的本质，它的问题是在哪儿？是在于你还是在用一个就是那种上学时期的状态在审视一个男女的关系。但是这个男的他只会跟你算账，他为什么要跟你算账？是因为他对你没感情，他对你没感情，他怎么会不算账呢？就是我们现在压根儿就判断不了这个男的到底是大方还是小气还是什么玩意儿，我们都判断不了。因为你们两个人之间没有感情，没有感情的人，你现在就是他就相当于他去菜市场买菜去了，懂吗？就这个菜多少钱一斤，合适就买，不合适就不买，所以他必须算这个账。如果说你们俩是正常的男女朋友的这种相处接触，该怎么样怎么样的，这个男的他就已经他做的所有的行为在我们这儿都会定义成是很下头的行为，因为我们一定要找一个有付出意愿的男人。但问题是你们的关系存在着一定的特殊性，是在于你都这么大了，你还是个原厂设置，那么你们这个关系里最大的特殊性是在于这个男的对你没感情。当他对你没感情的时候，他的一分一毫的算计都变成了理所应当。然后这长相这一块就是也是大概能有个7分左右的吧，就是因为从小一直上学这些，可能在这块确实也就是我跟你讲都比较晚，你得迅速的跟男生进入到真正的恋爱关系里，不能再守着这个东西了。你们这个年龄守着这个东西，对于你来说是绝对是减分项，而且是扣分扣完的那种。如果你想不明白这件事儿，我跟你说，你就别，你到时候找的结婚对象啊，很有可能就是一个身体有问题的，知道吗？你到时候这更惨。你到时候找个身体有问题的结婚，你算是死沉，我跟你说。到时候被人骗了，被个呢？你看他们说的，到时候被个搞同期的骗了，你算见鬼了。但是就是我要如何走出这段就比较内耗的，就老这种就老还会去觉得，就去想这些东西，就会觉得想什么东西？你的东西都是空想。找到觉得 OK 的男的干嘛呢？你该怎么着怎么着，两个人该发生发生，懂吗？往下一步走，你的人生要到下一阶段，你对于自己的身体的认知，你对男女关系的认知需要往下一阶段走，不能卡在这个地方。好吧，就这样吧啊。然后我还想问一下，那是从男方他觉得就是说我一直不是他的最优选，然后所以才是就是你都没听明白我的意思吗？没有所谓的最不最优选，在于他对你没感情。他现在对你就跟他去菜市场买菜一样，他在讨价还价，不是因为最不最优选，而是因为他对你没感情。他看你就跟那个菜市场的菜一样的，我要价格合适我才会买。价格不合适我就不会买了，因为我对这个菜也没感情，懂了吗？这不是我妈妈做的饭菜。好吧，就这样吧啊！你下去赶紧把这个事儿该破掉得破掉啊！不要我说的太裸露了，好不好？好。我跟你讲，我跟他讲这些东西，他还是会活在他自己那个死胡同里头的，你知道吗？一个女生啊，你们太过于的保守了，你们这种保守，它并不能给你带来价值了。现在，明白吗？你根本就听不进去，你甚至于觉得你会因为我跟你说的这番话会产生自我怀疑跟自卑。但是我跟你讲，很简单，找个看得顺眼的男的，该怎么搞怎么搞。你不行，你就把这个男的拽回来。懂吗？你就跟他说，你说，我觉得我还是想跟你怎么那个，因为我也这么大了，对不对？该怎么搞怎么搞，对吧？你们不能够在这个点上停滞不前的，因为你不吃亏。你不要认为你一个男的怎么样你就吃亏了，还什么啊？我觉得我很保守，我觉得我在婚前我不能这样，不能那样。你不是古代，你不是活到古代呀，姐姐，懂吗？
你也不吃亏了，你这么大了，你该有这个经历了。我跟你们讲，现在这个年头啊，如果30几岁，你跟一个男的，你觉得他是正人君子，所谓的啊，你们所谓的那个什么正人君子啊，就是婚前哎呀很尊重你，也不碰你，也不这个你，也不那个你，对你也没冲动，对吧？然后呢，你觉得他是正人君子，你觉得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好的男人。我告诉你，有一个是一个，全是他妈坑，全是坑。有一个是一个，全是坑。这种净卫生关系的，要不就是那个男的完全就是身体垮的一塌糊涂，根本就不能行，懂吗？要不然可能就是个找同期的，知道吧？很有可能就是个找同期的，不能上这种当啊！绝对不能上这种当啊！30几岁的人了，你有这个经验不是很正常的事儿吗？你别说30岁了，超过27岁啊，你们就赶紧的抓紧时间，别在那磨叽。你又不是找什么大富翁，你找大富豪跨越阶级，你拿着这个当入场券呢，你拿着跟人谈议价呢。你就算是找个大富豪大富翁，你30几岁了，你没有这个东西，那对于大富豪来说那也是减分项。我告诉你为什么，因为所有的人他要的都是一个体验感，明白吗？他要的是跟这个人相处的时候的愉悦感。如果他要找你，你要么就是一个真正的小白兔，对吧？20岁，哎，你20岁的时候当小白兔，他有什么？他有养成系的快乐，他可以打造你，他可以把你打造成他最想要的样子，从外到内，对吧？这个叫养成系的快乐，这就是一种体验感。要不然他要找一个30多岁的女生，他要的是什么？他要的就是你的成熟，你的风情，你的善解人意，你的能屈能伸，你的能进能退，知冷知暖。你说你连这件事儿你都还维持在一个原厂设置的状态，你怎么可能有我后面说的这些？什么叫知冷知暖？什么叫风情？你有吗？你什么都没有，你屁都不懂，他为什么要找你呀？对不对？你不能给他带来任何体验感。你说我就是没拆封，没拆封，你就是个盲盒，是不是？你主打就是个盲盒。但是呢，你也不是那个什么高价盲盒，你就是个路边上那个5块钱一个那盲盒，那有啥好拆的呢？啊，那5块钱一个那盲盒有啥好拆的？我问你。对吧？我跟你们讲，我都不拆盲盒哎，我都不拆盲盒的哎。我经常跟我身边的闺蜜，我就跟他们说，我说男人在我眼里只分2类，一类就是一眼看上去我就知道能行，呱呱顶呱呱啊，一眼看上去你们懂的啊，哎，就是我很在乎的这个事儿，顶呱呱，就是一眼准，要不就是一眼准，要不就是盲盒。我说男人在我眼里分这2类，我说盲盒我是不拆的。我不拆盲盒的，我这个人你知道吧，不能一眼准的，全是盲盒。所以我节约时间就是我就这节约时间，我从来不拆盲盒，但凡我感觉你我拿不准，我就不拆你，真的，我就是这样的，我必须得是一眼准，我这玩意儿我得一眼真，懂吗？就跟你们出去买包一样的，这玩意儿我得一眼真，我不能我还觉得哎哪里有点真的假的，那不行，真的假的一概假。我这就是但凡我对这个东西还有疑虑，真的假的一概假，我就是这样的。所以我看人就是这么看，知道吧？别跟我整这盲盒这一套，你们男人找你们是一样的呀，对不对？你要真的是拆盲盒，你得是那个20岁的盲盒，懂吗？他妈谁要拆30岁的盲盒呢？你这是哎，你说大家都是女人，对不对？都是娘家人，我告诉你们，我跟你们讲的东西啊，绝对不是为了让你们自我怀疑，而是让你们了解这个世界的现实，让你们了解男人这个物种，男女之间的关系的本质是什么。我也不是为了打压你，知道吗？你就听我的，往前一步走就完事儿啊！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
然后呢，我们1年365天都是这3个时间段定时定点开播。大家如果没有看到我，是因为这个号被封了，所以说一定要找到我们大本营啊，不要脱离我们大本营。想要预约连麦，想要学金贵的关系，想要找我们的1v1啊，或者是想要了解我们其他的关于什么10点半呐、哼哼哈哈等等一些相关的知识内容的宝宝，一样的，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啊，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给到大家如何找到我们大本营的方式。怎么一眼准？怎么一眼准？那不是要看多维度，对吧？多维度。我跟你们讲，我身边的闺蜜都知道，我就是一眼准。我说好的绝对好。他们经常拉我做认证，看就是找到一个男的就拉我做个认证，说哎你看这男，我说准肯定准。我说是盲盒，那我就看不明白。拜拜，挂了，拜拜。